报告委员会，出席委员十二人，已足法定人数。我们现在开会哈，进行报告事项，请宣读上次议会会议的议事录。立法院第十届第一会及内政委员会第二十二次全体委员会议事录，时间109年5月21日星期四上午9:12至11:58，下午12:00至11:54，地点红楼02会议室。出席委员赖慧媛等14人，列席委员曾明忠等26人，请教委员1人，列席官员道路委员会主任委员陈明通等，主席管召集人毕林。报告事项。宣读上次会议议事录，决定确定邀请道路委员会主任委员就两岸关系新展望进行专题报告，并被质询。本次会议经道路委员会主任委员陈明通报告，委员赖慧媛等23人提出质询，均经道路委员会主任委员陈明通等及其答复说明，另由委员罗美玲提出书面质询，列入记录，刊登公报，并请相关机关另以书面答复。决定一，报告及询答完毕；二，委员质询未及答复部分，或要求提供之说明资料，请相关机关尽速以书面答复。散会，宣读完毕。各位委员，这个上次这个会议的议事有没有错误或是缺漏？没有，没有哈，没有哈，我们就这样确定哈。好，现在进行报告事项的处理冻结案，请宣读。处理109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有关道路委员会主管预算冻结书面报告案第5案，第一案。减送一般行政函送冻结100万元书面报告。二，减送综合规划业务预算冻结1/10书面报告。三，减送法政业务冻结300万元书面报告。四，减送港澳蒙章业务冻结200万元书面报告。五，财团法人海峡教育基金会109年度预算冻结50万元，减送改善收入裁员书面报告。宣读完毕。刚刚我们编审所念的这个报告事项哈，109年预算冻结5案哈，均系送书面报告使得冻之案，书面报告都已经送过来了，那决定可以同意冻之，并提报院会。没有问题哈。好，来，签名。各位委员哈，还有各位媒体先进哦，这个。星期六、星期天哦，香港哦发生这个的事件哈、哦。那这个我们都知道哈、哦，自由、民主、法治跟人权哈、哦、是普世价值。那我们蔡总统在去年的竞选期间呢、啊，有说要撑香港，所以本委员会这一次哦，在今天特别哈、哦、安排这一次的这个专案报告哈、哦。那请我们陆委会陈明通主委，还有移民署的这个邱风光署长哈，过来跟我们内政委员会报告说，第一，如何具体的撑香港，我国政府撑香港的具体作为；第二个，对于香港澳门条例，就是我们的这个港澳条例第18条，我们政府的具体的这个修法意见，还有因应措施；第三个。针对蔡英文总统最近宣称的将依港澳条例第60条因应香港的情势变化，那后面的具体作为，还有政府后面的后续作为。好，那今天呢的处理事项有2件哈，第一个是专题报告哈，那第二个是讨论事项，是讨论有关这个之前冻结的这个陆委会的这个109年度的总预算。好，那请我们编程宣读，谢谢。邀请道路委员会主任委员、内政部移民署署长、法务部次长就依我国政府称香港之具体作为；二、香港澳门关系条例第18条之修法意见及因应措施；三、蔡总统宣称将依香港澳门关系条例第60条因应香港情势变化之政策具体阐述及政府后续作为进行专题报告，并被质询。讨论事项：审查道路委员会函为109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减送新闻发布联系与礼宾冻结50万元及大陆地区旅费与海外旅费冻结10万元书面报告，请查答案。宣读完毕。好，谢谢哈。那我们先介绍我们与会的立委跟官员了哈。那我们今天现在在场的委员哈，有我们管碧林哈，我们管招委啊。那谁？郑运鹏郑委员呢？我们林维洲林委员呢？省发会沈委员呢？王美惠王委员呢？黄世杰黄委员呢？
啊，还有林文瑞林委员。好，那今天列席的这个与会的官员哈，这个我们大陆事务委员会哈，陆委会的我们陈明通陈主委啊，那个综合规划处的胡爱玲处长哈，胡处长，法政处的蔡志如蔡处长，港澳蒙藏处的杜家芬杜处长，联络处的罗木坤罗处长。哎，丢丢，哦，在后面哦。这个秘书室主任魏淑娟魏主任在后面哦。这个资讯室陈盈哲陈主任，主计室的王雅莲王主任哈、哦。哇，这个陆委会倾巢而出来。对，内政部移民署的邱风光邱署长哈、哦。陆出国事务组的林泽谦林组长。移民事务组的黄玲玉黄组长，国际及执法事务组的张文秀张组长，移民资讯组的黄耀良黄组长，在后面哈。国境事务大队的陈建成陈大队长，秘书室的吴家宏吴主任。我们今天也邀请了法务部哈，法务部来的是我们张斗辉张次长。市长，国际及两岸法律师的蔡秋明蔡司长，蔡司长好啊，还有我们这个检察官刘怡君刘检察官，还有经济部哈投资审议委员会投审会的这个杨淑玲副执行秘书，谢谢，还有吗？哦，后面还有，哦，海基会哈，海基会的蔡孟君哦，蔡副秘书长。啊、海基会的主任秘书兼综合处处长彭显君哈、哦，哎，好、啊、彭主秘啊，好、啊、海基会的杨秀莲哈、哦，杨主任哈、哦，还有我们行政院主计总处公务预算处的简庆会简专委，谢谢哈、哦，谢谢大家哈、哦，好，那现在我们请陆委会先进行报告，然后接着移民署，然后法务部，好，谢谢，请陈主委。啊、一起报告哈，啊，一并报告。啊，主席，各位委员，各位女士，各位先生，感谢。贵委员会邀请本会列席今天会议，以下仅就第一，我国政府称香港之具体作为；第二，香港澳门关系条例第十八条之修法意见及因应措施；第三，蔡总统宣称将依香港澳门关系条例第六十条因应香港情势变化之政策具体阐述及政府后续作为提出报告，敬请各位委员指教。首先，中共十三届全国人大三次会议在今年的五月二十二号提出，建立健全香港特别行政区维护国家安全的法律制度和执行机制的决定草案，并于今天表决。该决定授权中共全国人大常委会制定国安相关法律，并列入香港基本法附件三，由港府公布实施。另外，未来中共国安相关机关可以在香港设立机构。那么，中共的作为引发国际社会高度关注，英国、美国、欧盟等国家纷纷呼吁尊重香港的高度自治、民主机制和公民的自由，舆论则质疑恐影响国际人士、组织在港安全，以及动摇外资企业对香港的信心，并担忧导致经济、金融、国际制裁等连锁效应。那么，对此现象，政府的政策跟立场还有作为，
首先，香港澳门关系条例，也就是一般所说的港澳条例第六十条，除了保障台港交流中我国家安全及人民利益不受损害，更是要监督北京对香港五十年不变及港人治港高度自治的承诺是否落实，并且维护香港的自由人权法治核心价值。该项规定不只是情势变迁条款，也是对香港人民的保护条款。所以总统在5月24号的脸书上的谈话，并不是要放弃香港，而是要让北京知道中共人大通过港版的国安法的后果极为严重，北京当局切勿一意孤行，让情势恶化到不可收拾的地步。在协助受到压迫的港人方面，港澳条例已有相关的规范。过去这段时间，那么政府秉持人道考量，实际提供各种可能的人道救援。面对情势的变化，我们会在既有的基础上更积极完善及精进相关救援工作，提供香港人民协助，绝对不会坐视不管。总统5月27号表示，则由本会统筹规划人道的救援方案，并整合跨部会意见，视相关规划核定后将尽速对外说明。中共对香港事务的处理态度，不仅攸关港人的福祉，更牵涉到两岸的心理距离以及亚太地区的繁荣稳定。在香港危机之际，政府希望让中共了解其强推港版国安法的后果不堪设想。政府相关机关除将继续努力保障我国家安全及人民利益不因为情势变迁而受损，也会尽力协助还有照顾受压迫的香港人民，以维护民主、自由、人权等普世价值。以上报告敬请指教，谢谢。接下来第二个报告，主席、各位委员、各位理事、各位先生，首先向大院各位委员对本会业务推动之支持表达由衷的谢忱。本会109年度预算案所做的决议预算解冻案有6案，那么刚刚主席也宣布有5案的先这个书面报告也缴交了，那么也获得通过了。那所以底下仅就另外还有1案也是第5案的本会第6目联络业务下新文化部联系与礼宾冻结50万，还有大陆地区理会与国外理会冻结10万提出报告。那么中共自从提出所谓的习五条1年多来，对台湾采取政军极限的施压，融合吸纳的两岸的两面手法，并拉拢我政治人物互助民主协商，那么压迫台湾的国际空间，其目的就是要消灭中华民国的主权以及民主自由宪政体制。本会将持续向外界阐述政府两岸政策立场，并透过接待国外媒体访宾等机会，争取国际社会有我力量的支持。所以有关新文化部联系与礼宾向下的大陆地区理会与国外理会，两者均有其必要性，将有助于媒体从国际的脉络下去理解两岸关系，进而借由媒体网络传递政策的资讯，扩大政策的沟通还有国际文献的效果。所以当前两岸的情势还有国际的情势瞬息万变，本会将持续强化两岸事务的统筹协调功能，以务实负责的态度推展有利于台湾整体发展和人民福祉的两岸互动作为。恳请大院同意解冻并准予动支，逼令本会业务顺利推展。以上报告敬请各位委员指教支持，谢谢。好，谢谢我们陈主委哦。接着我们请移民署邱峰刚邱署长。
主席、各位委员、先进，大家好。首先感谢各位委员对来台寻求协助港人之处理情形的重视跟关心。接下来进行专案报告，敬请各位委员会议指导。第一，香港居民来台管道多元，近期香港因港版国安法事件，关于香港之民主及人权发展已引发国际高度重视，且台港之间的往来一向频繁，人民交流密切。未来香港人民所面临的困境，我们感同身受。自今年年初开始，因应防疫的需求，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宣布至2月11日起，香港澳门居民除了商务履约、跨国企业的内部调动以取得我国居留证的配偶及未成年子女外，其余均暂缓来台。为查依据香港澳门居民进入台湾地区及居留定居许可办法之规定，香港居民得以合法入境停留、居留及定居的管道众多，足以显现我政府之制度的友善。第二，未来持续关注香港情势，支持民主多元价值。自去年逃犯条例事件后，经查香港居民来台停留、居留、定居的人数持续成长，显见香港民众移出人数增加，也看得到香港居民对我国之信任。另外，根据港澳条例第18条的许可办法之相关规定，现行对于因政治因素而致安全及自由受有紧急危害之香港居民，得提供必要的协助。类似情形将采个案方式处理，也会持续配合大陆事务主管机关的决策来办理。第三，决议我国是民主法治的国家，以国际社会共享人权自治的普世价值，基于人道考量，对于香港居民来台的寻求事宜、寻求协助事宜，本署将依政策及相关的法令规定妥适处理。以上报告恳请会员们会议指教，并敬祝各位委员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好，谢谢我们邱署长哦。接着我们请法务部，请张次长，谢谢。主席、各位委员、各位女士、各位先生，今日奉邀至大院内政委员会代表本部列席报告，并被质询，深感荣幸，仅分别报告如下。本部为我国刑事司法互助主管机关，处理国内侦查及审判机关向其他国家或司法辖区提出之司法互助请求，并作为其他国家或司法辖区向我国请求司法互助之职权机关。在海峡两岸共同打击犯罪及司法互助协议架构下，本部为执行两岸司法互助协议之主体，与大陆公检法司四部门指定之联系窗口，相互执行两岸司法互助请求，并依国际刑事司法互助法第35条规定处理两岸司法互助事务。台湾与港澳间之司法互助事务，系依据香港澳门关系条例第56条，台湾地区与香港或澳门司法之相互协助得以互惠原则处理，及国际刑事司法互助法第36条，由法务部经行政院大陆委员会与香港澳门之权责机关相互为之规定进行。因此各检察机关或法院应侦查或审判所需，欲对香港提出司法互助的请求时，需将请求书及相关文件函送本部，由本部出具司法互助联系公函，经大陆委员会
透过香港办事处向香港政府提出本部尚无法直接向港澳提出司法互助的请求，与港澳司法互助权责机关间目前也欠缺可直接对话之窗口，然因签订司法互助协议并非执行司法互助的唯一条件，台港间虽未签订司法互助的协议，并不妨碍司法互助的进行，我方亦依循互惠合作之原则，与全世界超过40个国家或司法辖区进行司法互助的程序。自1905年迄今，我方共向香港提出59件司法合作的请求，其中透过陆委会香港办事处正式向香港政府提出司法互助的请求，总共有13件，由陆委会香港办事处在港协助行政协查者共46件，港府则以台港间未签有司法互助协议，香港尚无法律基础与台湾进行司法互助为由，未曾回应我方提出之请求。至于行政协查部分，则由陆委会香港办事处完成。本部为了推展台港司法互助的管道，自103年到107年间，均曾透过陆委会经由台港经济文化合作促进会及港台经济文化合作协进会平台相关会议提出建立台港司法互助之一的，为港方均无回应。本部深知台港民众往来频繁，建立完善之司法合作管道，使能充分保障双方民众权益，为推展台港司法合作的管道及签订任何协议，并非我方单方努力即可达成。在港不愿意积极处理的情况下，此类司法合作实难有所进展。为本部仍将透过陆委会持续预警港府，将台港司法互助列为侧协两会例行工作会谈项目，其能建立台港司法互助联系的窗口。至有关香港澳门关系条例第18条的修正意见及因应措施依香港及澳门关系条例第5条规定，主管机关为陆委会，本部对该条例的修正与否尊重主管机关之政策决定。若主管机关因执行香港澳门关系条例第18条而请本部提供法律意见，本部必当尽力提供协助。陆委会为香港澳门关系条例主管机关，并在港设有办事处，可近距离了解香港情势发展状况，故本部尊重主管机关因应香港情势变化依该条例第60条所谓之政策决定。本部将与陆委会共同持续关注香港情势变化，并依陆委会执行香港澳门关系条例第60条之政策方向，于必要时就台港司法互助等本部执事事务与陆委会研商因应方式。以上报告，敬请主席及各位委员指教，谢谢。好，谢谢我们张次长。各位委员，现在报告结束，我们现在开始进行综合询答哈。本会委员发言时间6+2分钟，非本会委员发言时间4+1分钟。登记发言截止登记时间10点哈，上午10点。临时提案截止提出时间上午11点，于询答完毕后处理。那我们今天早上会议开到12点哈，那接着我们中午会休息哈，请大家哈，大家聚一聚，然后2点半再继续哈。好，那个，请登记第一位的那个赖委员、赖会员、赖委员，谢谢。谢谢主席，那个有请陆委会主委跟移民署署长陈主委哦，邱署长，谢谢。委员好，委员早。是，诸位早安，署长早安。我想本席要针对的，就是在昨天总统特别在他的脸书上有特别的一个强化，就是对香港人的一个协助，跟苏院长达成了一个共识。那我们希望就是召开的一个专案的一个撑香港的一个专案的一个处置。那在这里我要请问主委，就是请到那个上第一页哈。昨天其实实在是香港黑暗的一天，从早到晚，就是说不断的有很多的一个抗争发生，但是一天就逮捕了656个人。其实我们知道香港的处境非常非常的为难，那如果中国强推这个港版的国安法通过的话，那在未来我在这里请教主委，就是说苏院长跟小英总统他们已经达成了一个共识，然后要由陆委会来专门盘整资源，那透过一个跨部会来进行那个
这个协调，把这个资源盘点出来，对于香港人的居留跟安置跟照做一个最好的照顾。那请问在最短的时间内你要如何很明确的有一个作为？是跟委员报告。那么有关这个香港人道援助关怀的行动专案啊，那么国安会先前有一些研拟，那么之后呢，总统跟院长这个达到共识，所以指示成立。那我要在这里宣布，这个小组有四项原则：第一，政府主导；第二，由陆委会进行跨部会协调；第三，由政府设立的法人机构来执行，整合民间的力量，公私协力；第四，由政府编列预算，挹注经费。那么现在都在进行啊，整个方案啊，如果啊这个行政程序完备，会对外。诸位，这样子一个由政府来主导，就是陆委会来主导。那你的跨部会是哪几个部会？我想，除了因应未来香港人到台湾来，我们的政策目标是这个居留，然后呢照顾，还有安置啊，居留、安置、照顾，这是我们的政策目标。要不要就业？安置当然包括就业啊。是啊，这三大目，这个政策目标之下，所以就业了以后，如果是年轻的人，你这些年轻的香港人，他其实一样，他要需要就学啊。你看他昨天连那个十四岁最小的十四岁，他都逮捕了。这个都在安置的缓送中的里面，这个之前缓送中的这个过程里头，他逮捕了这么多的一个年轻人，这些年轻人在未来他面临到的一些法律的问题不可知，那他们如果寻求一个专案的一个居留的话，我们会不会收留？跟委员报告，其实过去已经陆陆续续有一些我们都处理了，过去政府是在你的专案停留到目前，民间团体主导的情况，政府协助上，现在是政府出来主导，民间团体公司协力，这个我可以请教。两阶段不一样。好，两阶段的不一样。现在是由民间到政府来主导，那政府来主导的话，那力道会是更强的。是的。所以我在这里特别请教你，就是说在缓送中的那一段时间里头，你的专案你已经核准他专案停留了，然后在台湾的有多少？有多少这样的人？我想有一定的人数，有一定的人数哈。诸位，我跟你报告，大概是85个人。好，这85个人未来他可能就是一个指标了。你可能就是说，你不管是安排他的就业、他的就学、他这些问题，那跨部会的一个协调，你可能会用到就是华务部，华务部会来哈，然后你的那个移民署会来，移民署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那个部会。那在这里我要特别请教移民署署长，署长，喂，好，你做好了什么样的一个准备？我们都是会配合陆委会的决策办理。那怎么配合？陆委会现在给你的一个下达的一个指令是什么？还没有，还没有，所以还在研拟中。是的，所以你做好了什么样的一个准备？移民署做好了一个什么样的一个准备？譬如说他的投资移民他必须要是600万，还是说他的一个商业移民，他的一个自己的一个好，还是政治上的一个庇护？你有没有什么样的一个思维？不管是停留或是居留，对，我们都会积极的规划办理。是，那署长，我再请问你，这个难民跟这个毁谍有什么样的一个，你们怎么样去判读他？怎么样去核准他的一个那个移民的一个条件的审核？这个是由国安机关来整体的判断。那华务部次长是不是可以针对这个问题来回答我？
是次长好，早安。是，那委员好。我就说，在我们就是在撑香港，我们对香港人做出一个人道的一个关怀的过程当中，我们可能有真移民，也有可能有假移民。那这样子的一个过程里头，我们用什么样的一个华丽的一个动作去防堵它？有关于这部分呢，内政部是有一个审核小组，我们法务部也有参与在那个小组里面哈。我想这部分呢，都会提供相关的一个资料，供的小组作为那个哈。所谓相关的资料，什么是相关的资料？例如他有没有一些的相关的，例如说那个，例如说有没有前科的资料啦，或等等哈，其他的情资的资料，我想这部分都会去提供哈，作为参考。是哈，好，那我在这里再请教主委。如果就是说针对大批的香港人为了逃离极权的一个破坏来到了台湾，那台湾真的能够提供到这个一定能量的一个庇护照顾吗？ 我想香港人来，他这个有些人是把他当作一个中继站、是、那当然我们会看到台湾整个能量，整个容许的这样这个啊，就是这个能量哈、我们当然会寻求一个平衡了。诸位，我们有没有预先考虑过，我们大概可以那个容量到多少的一个香港人在台湾长久的一个居住？我想可不可能就是说，你们一定有一个预先的一个规划、超前的一个部署？它可能是每年1500个人，还是每年在？以后他可能是超过上万人，这个当然做法是完全不一样的。我想这个香港人来也很多方方面面的啦，是比如说他因为现在这个情况之下有很多人才他也想移民到这里来，是对，那有些是因为政治的理由而过来的，是，所以这个你要去估算的话其实范围是很大的啦。好，诸位，所以说你有各种不同的方式来因应这些，那我再请教你一个关键性的问题。我们在近期美国国务卿那个庞比欧他在昨天就特别发表了一个声明，他说如果没有办法确保香港在一国两制的原则之下维持高度的自治，他会取消香港的特殊贸易待遇，你认为可不可能？我想这些都是纳入我们整体评估60条，你认为可不可能？那我们会尽力评估了，这是纳入我们60条有关港澳条例60条的这个一个参考，是，所以只有参考而已，你认为不可能，还是你认为？我不这样子，因为我们会密切观察注意这个情形。好，会密切观察注意这个问题。好，谢谢。我们接下来，谢谢，谢谢诸位。接下来请黄世杰委员质询。好，主席好，我们各位同仁好，大家早。我们是不是请我们陆委会陈主委？喂，委员好，委员早。各位早哈。我想这一个礼拜来哈，这个情势变化真的非常的迅速哈。上个礼拜我们在这边一样，我们陈主委来哈，我们还在探讨这个520就职后哈，新的一个两岸关系的展望哈。结果过不到一个礼拜，可以说那天我们讨论完第二天就传出来说这个两会人大在今天的下午3点左右要来通过这个港版的国安法，所以这一个礼拜以来我们的话题都集中在跟去年大概整个下半年我们关注的焦点都是台湾如何来撑香港。那这个也造成这个情势进一步的演化，我们现在回顾一下下一页，我们现在回顾一下近年来比较重要的这个香港的这个民营的时间表，可以看到从这个反基本法23条到这个争取真普选再到这个反送中，其实这个两边对话跟沟通的可能性越来越小啊，这个暴力的程度不管是港警这边也好，或者是说这个民营的这个人事这边也好，都逐步的来升级，所以造成了现在为什么中国要来做这个港版的国安法的一个背景。那我们看下一页，所以说
在这个礼拜内，他单方面用一个新的方法，其实也不是很新的，但是呢，过去不曾这么触动这么敏感的事情，将这个港版的国安法由人大授权人大常委会来订定，然后呢，这个直接加到这个基本法的附件三，然后直接适用在香港，完全跳过香港的立法程序。那么而且呢，也预告说呢，国安单位中国的国安单位会可以直接在香港来设置机构。那我想这个可能预告了香港自治的一个终结的可能性，所以这一个礼拜来，不管是英国、美国、欧盟，乃至于说我们蔡总统，也都针对这一个这么严重的动作呢，来做这个反应。好，也就是说刚刚提到的这个港澳关系条例的60条的问题，当初1995年在立的时候，就已经设想到一国两制50年不变，可能会变的这个现实，这个风险就要实现了。那我想要请教，就是说，陆委会在这件事情上面，过去上个礼拜我问的时候呢，你说你们都有掌握，这个两会，大概会讲什么事情，大概会有什么回应。那么既然你们都有掌握的话，请问这一个判断，这一个情势的分析有没有做过沙盘推演？我们如何去设定，做出这个动作的时间点？跟委员报告，这个反送中运动起来的时候，我们有一定程度的了解，北京当局已经把这场运动定位成颜色革命。从那里我们非常高度的关注香港整个情势的发展。在这里要跟委员再进一步说明的，港澳关系条例，这个港澳关系条例相对两岸人民关系条例，两岸人民关系条例有人民两个字，港澳关系条例没有人民两个字，这是有很有学问的。因为这个两岸人民关系条例是根据征修条文第11条，自由地区与大陆地区的人民关系以及相关事务另有法律来定之，所以他只处理人民之间的事情，他没有处理政治的事情。可是港澳关系条例他不是只以处理台湾跟香港澳门人民之间的事情，他有处理香港的这个政治的事情。基本上他把香港看成在政治上看成第三地因为从港府在港英时期我们跟他有一定的往来所以呢，我们把它看成他在97年承诺高度自治的时候，我们把它看成在政治上看成有别于中国大陆的第三地，因为它有高度自治，有它的 autonomy， 因为它有它的 autonomy， 所以我们不会把它跟北京政府，跟北京政权来同等对待。可是今天港版国安法通过了，大大的减损它的高度自治，它的高度自治的含金量下降了。这时候你港府做出来的决策是基于你高度自治的这样的决策，还是你听命于北京当局的一个决策？那么你知道北京当局的决策就是要统一台湾，要消灭中华民国，危害我国家安全，对不对？那港府没有这个政策，可是你在港府要按照这个港版国安法来制定的时候，你对我国家安全当然有所损伤。这时候我必须去思考港澳条例60条，我怎么确保我的国家安全？我必须重新思考我跟你的这个政治上的关系这是一个非常严肃的问题所以我们老早就看到今天核心的问题，港版的国安法通过是折损了这个香港的政府的这种高度自治的这个含金量。那么这些东西我们必须密切观察。对，我想我们很清楚大概除了他的这一个法治上的程序造成他的自治权 的这个减损之外更重要的是说，中国其实惯常用这个危害国家安全这个方式在所有的领域用集权的方式来进行治理，包含说危害言论自由人身安全，以及呢包含在经贸方面他都用这些理由来做高压的管控。所以港府原来有的这个民这个自由跟这个人权的保障，以及这个法治的部分都很受质疑嘛那所以说，我是了解，就是说希望了解说，是今天下午授权后，还是这个决定做成后，
还是将来人大常委他定了法律之后，还是说这个施行之后，你们是应该逐步去看的、啊。但是你们要设一个停损点，或者说这个时间表，或者说他做出什么样的事情的时候，我们就要来重新思考这个部分。那我是希望说这个部分一家做准备，好，一先来做准备。好，那我也理解说现在你们可能没有办法哈，因为他还没开始做嘛，也不能够这个预设立场啊，说一定怎么样啊。但是呢，我是希望说这个一定要严加的观察哈。那下一页好，那我想最后我们还是回到哈，大家都很关心的这个香港人道援助行动专案哈。刚刚主委已经提出了四项基本原则哈，但是我们更关心的事情是这样，因为这个就涉及到香港人民啊，我们跟香港人民在这一段时间内啊，我们有很高度密切的在民间的哈互相的资源跟往来。那我们现在希望政府啊，在这个情势的变更底下，把握黄金时刻啊，因为这跟上一题联动相关的，也就是说，我们一方面要面临政治局势的转变，一方面呢，对于香港的人道救援，我们的时间很短。所以说，希望我都会说明一下，说优先协助的对象跟你们的时程到底有没有把握住这个时间这样子。我想这个港澳条例第十八条，因为我们现在整个人道的援助跟关怀专案啊，是基于这个港澳条例十八条哈。那它很重要的理由是因为政治的理由啊，造成他的自由等等啊受到危害，他过来的这个当然啊，我们会把它列为优先的。可是，其实香港现在整个高度自治下降，党版国安法以后，很多香港人，也希望能够到台湾来哈、啊。那这些人、有方方面面，我们都有做一个相当的准备。所以这整个香港的人道这个援助跟关怀专案啊，它是对于有心到台湾的人来的香港人，我们做出一套一个专案来协助他们，目的是让他们能够。能够拘留能够这个受到安置照顾哈、哦。那尤其香港也有很多很多的人才嘛，那这些部分也我们看到社会的舆论很希望这些人呢、我们能够把他争取过来香港也有很多的这个这个 NGO 的组织，香港也有一些这个媒体组织，这些很多人他都想来哈、哦。因为台湾到底是一个自由的宝岛哈，那对于这方方面面的，我们是都会在这个专案小组上来加以考量啊、哦。好，我想哈、这个部分应该是说我们相信陆委会因为我们在港设机构了哈、哦，那所以说应该是在我刚刚讲的这一段时间以来，甚至十年以来哈、哦，已经对于香港社会可能我们要重点援助的对象啊、哦、有一些。了解哈，但是有一个关键的族群，就是大家讲的哈，这个因为在反送中运动以来，有大量的年轻人甚至未成年人哈，从高中啊到大学，这一些年轻人，他们是香港的未来，也是哈我们整个世界的未来了哈，所以呢，对于这一个族群。好，陆委会过去不可能在十年内就已经收集好资料了嘛，所以是不是对于这个族群，我们有一些比较特别的，或者是说加强的，好、哦、这样的一个援助的方向？我想这个是大家最关心的重点之一的，啊、哦，是不是这个主委这边可以再跟我们说明一下？跟委员报告了，就过去我们是个案的协助啦，现在政府有这个行动这个专案了。是一个全面性，你讲的都是纳入考量啊、哦。那有些人他本身，你看这一次我们最近这个香港的要来念我们的大学的，增加了60%+啊，这些都是人才啊。我们都要做一个完整的配套，让他们来这边就学啊，然后能够就业或等等啊。对，不过我想量会差很多，因为刚刚也讲到说，这个反送中运动期间其实才。80几人或者100-200人而已哈、哦，那但是这个港版国安法通过之后的人潮，啊、哦，这个希望政府能够预先考虑啦、哦，而且我们也要用比较开放的态度哈，尽、哦、量来接纳，特别是这些年轻人哦，从国际人权的角度，我们该优先来帮忙他们，对，好不好？过去是个案协助啦，现在是一个整体的政策的一个规划啦，啊、哦，因为方方面面的人才，我们都的希望如果他们要来的话，那我们。要给他一个这个相关的这个措施嘛，照护嘛，这个关怀啦，然后呢，他能够在这里的拘留啊等等，这些整体的，这是一个整体对香港人有意来这边的人一个整体的考量。好，谢谢哈，谢谢，谢谢我们黄委员呢。接着我们请叶议员、叶委员。
主席好，我先请陈明通陈主委、啊、邱风光邱署长委员早，委员好，主委早，署长早。我想请教主委啊，我们在1997年香港回归中国之后哈、对于新中国产生认同，当然是表面上是这样哈。请问港澳人士在国籍上，我们的认定是不是中国人？我想我们在国籍法2000年三月修正的时候，对于国籍的认定不以中国人或非中国人为主。我们国籍法修订，父亲或者母亲取得中华民国国籍者才能为中华民国国民，这有很大的不一样。嗯，但是在我们在处理港澳人士上面，是比较偏向于外国人，还是比较偏向于？我们就以港澳条例去处理就是了。OK， 那港澳条例但一旦终止的时候，其实我们港澳条例的制定者就是我们蔡总统嘛，他也提过说就要恢复使用两岸人民关系条例，那所以这样的意涵还是属于把它归类为是中国了。不，我跟委员报告，可能外面对总统的这个话这解读太快了 ，jump to conclusion 了哈。他真正的意思，其实我刚刚讲的是说，他提到港澳条例60条，最重要就是香港在过去。我们把它看成政治上的第三地，因为它有高度的自治。今天港版的国安法通过以后，它的高度自治的含金量下降的时候，我们可能危及我们的国安，所以它就要去延绎一部分或全面啊，所以或者一部分哪些条文要去冻结。所以这就是我们的 backup plan 嘛，就是我们的备案。但是这个东西本身是不是去跨到两岸条例，那个东西是一码归一码。好，其实主委我们都很清楚啊，因为在上个星期你们也讲过，其实我们未来这两岸还是要按照我们中华民国宪法两岸人民关系条例处理两岸事务。其实本席也要在这边郑重宣告啊，因为有很多的网友要我表态哈、我是绝对是中华民国国民，而且我要谴责中国大陆这个港版的国安法来剥夺香港人民的民主自由，我一定会守护中华民国的民主自由的底线。我也谴责中国大陆用这样的方式来破坏两制，哈，两制。我也再请教一下啊，到底，当然我们看到的，刚刚主委的专案报告里面呢，也提了说我们要撑香港啊，有一些具体的作为。到底我们的具体作为，能不能很简短的告诉我，包括什么？跟委员报告，整个政策目标是他有意到台湾来的这些香港人啊，我们给予这个拘留、安置还有照顾。具体的目标就是这个，就是这样，就是这个、是吧？但是因为在立法院在上个会期里面啊，其实也有人就已经有这个委员们提出了。这个难民法了啊，我不知道我们陆委会跟移民署会不会针对我们以前立委所提出的难民法草案去进行规划，让这个相关的明确机制跟渠道能够更加的明确啊，不是每一次我们都是用专案来照顾，我不知道现在陆委会跟移民署对于这个部分有什么样的想法？跟委员报告，我们是根据港澳关系条例啊、来处理台港之间的这个事务。港澳关系条例里面没有难民两个字，我不建议委员用这个字眼。是，我只是说我们的前辈们有提出这个了哈，但是既然我们已经决定在港澳的这个人民的处理上面，我们不会使用难民法，我个人是同意的哈。所以我就请教这个比较事务性，我就请教邱署长啊。我们现在港澳人民在申请居留的必要条件是不是需要良民证啊？那但是现在这个香港受压迫的人民，他可能受到了政治性迫害。请问我们移民署要如何去认定这些政治性破坏？政治性破坏是，跟委员报告，
我们是跟那个陆委会来共同认定，就由陆委会是吧？是是。所以政治性破坏还是要陆委会。所以那个诸位不好意思，不能被我又困之类。那请问一下，我们这个到时候要如何来认定？我想总是有相关的那个资料吧，这个总是有相关的资料，是看报纸。我们看《苹果日报》或者是也不至于。那这样子的话，我们因为我们在香这个港澳条例里面的第十八条里面，对于政治因素哈、而致安全及自由受有紧急危害的这样子的，我们这样有没有必要去修法呢？第十八条我觉得没有需要合法，因为它给一个非常大的弹性空间，而且施行细则，所以我们今天根据这个，那么施行细则我们成立了一个香港人道援助关怀行动专案，所以就会预案，就是专案的来审查，然后报警行政核定之后我们就开始做了。是，但是因为我刚刚一开始我就讲了，因为我们这个蔡总统他本身就是这个港澳条例真的是他自己一手制定的吧啊。那他在这上面有提到这样子可能会停止这个适用的，要怎么样的状况之下会停止适用？我们谁来认定这个东西？整个当然最后还是他停止适用一条或者这几条，这最后还是要立法院来同意啊。这是所以还是会送到立法院来是吧？对的，这个本身都对，我们有完整的法治嘛。是，其实啊，我们知道，过去这两年呢、尤其在去年反送中之后，我们港人来台的人数非常非常的多，增加很多。我们在今天的专案报告里面有看到哈、但是这里面难免会有良莠不齐的，比如说不久前就有一个。这个就有一个刑案嘛，因为有一个反送中来台的港生在酒后性侵，他们也是一样反送中来台的这个女生，然后还在他的房间里面还搜出持有枪械哈、我很希望了哈、我们在做这些人道救援香港的时候哈、也要考量到哈、考量到我们目前其实啊尤其在疫情中。国人的失业率节节高升、我相信主委跟我一样心急如焚，因为我们的学生们，我以前的警大学生他们可能还有工作的保障，台大的应届的毕业生很多人都要毕业就相当于是失业的这样、所以我们在考量、这个要关怀照顾港澳就是香港人，我们挺香港的时候，我也希望哈，我也希望我们能够考量到我们国人的需求啊。那么另外一个问题，当然就是 ACFA， 因为蔡总统在2010年的时候，他特别批了，他说ACFA 是糖衣不要。但是我们在今年，我们有讲说，我们不愿意见到 ACFA 终止哈啊，有没有我们？对于这个的态度到底是如何？要续签还是不续签，或者还继续？没有什么续签不续签的问题，就是继续嘛哈，他们不会终止、就是吧？但是我昨天也看，因为我们到现在为止没有收到对方的通知说要停止了。是，那我们因为总统以前这么讨厌 ACFA 哈，说糖衣毒药，我们也不会主动告诉他们说。我们跟委员报告，跟委员报告，胡茂协议所引起的整个社会的反弹是很事实的。嗯，胡茂协议的内容是引起争议的。嗯，但是对于早收清单这些部分，这个这几年下来，大家也都是接受了。我想不是对早收清单的反弹，整个太阳花协议是对胡茂协议的内容。也有很大的争议啊，所以我们还是要把它比较分开来处理。Okay， 我也相信在主委的领导之下，我们在 ACFA 的议题上面，我们会有最明智的做法。我最后哈，不好意思哈，当然我刚刚已经讲了，我说人道救援我们很重要，但是还是要以台湾自身的利益为优先。我跟主席借一分钟，我要请这个请法务部的张次长来，各位请回哈，谢谢。次长好，委员好。次长，
因为您就是从基层开始做起的，检察官出身的，又做了很多人的这个检察长哈、哦。我昨天我的电话被塞爆了，都来问我啊，这个叫警察怎么办？我们要如何去查贿选哈、哦？因为法务部说，那个昨天是应该不是出自您的口里啊，就是说这不是唯一的，不是绝对标准，30元不是绝对的标准啊。你这卖被叫警察安怎？没抓是没抓。跟委员报告哈，这个案件呢、啊、是已经有人提出检举，目前正在哈那个高雄地区哈那个有检察官哈依法侦办中。那法务部哈在90年就有一个贿选犯刑例举，100年有修正。那其实那30元的查贿的标准，最主要是指哈我文宣品的附或者是、啊、附着在文宣品的一些的物品，如果是价值不超过30块，那这不足以动摇哈投票人的一个意愿哈。所以这部分不认为会成立。至于哈实际上个案会不会去成立，一般的这不是文宣品的话，视个案而定哈。我想这部分呢、啊、我们是尊重检察官那个要权责的。是次长，其实我是比较担心啦，一旦你们做这样子的认定之后，其实让执法的同仁很困难。那我也相信这个仍然是可以打反贿选专线哈，0800-024-099，对吧？没错，谢谢，谢谢叶委员哦。接着我们请审发会沈委员。主席，请陈明通主委。我们请陈主委。委员好，委员早。哎，主委你早哈。我想哈，我们今天立法院内政委员会安排这个议题哈，就是因为一方面我们看到中国今天可能会通过他们这个。建立健全香港特别行政区维护国家安全法律制度执行机制的决定，今天他们应该表决通过这个东西。那也因为我们对于这个台湾对于这个香港的局势有特别深刻的感受，以及这个感同身受，以及对于这个香港的局势也影响到台湾的未来，所以我们这个非常的关注了。本席也是民进党的中常委，所以我们昨天在这个中常会里面我们这个蔡总统，也就是民进党的蔡主席，昨天在中常会里面特别提出两个不变了，两个不变一个没有了。我想这个东西就是我们目前应该就是我们目前政府的态度了。这个对于如何帮助香港这件事情，荣获不同的人、不同的团体、不同的角度，大家有不同的主张、不同的建议，但是我们政府最重要的就是我们政府的态度。我想蔡总统昨天讲得非常清楚了哈，就是他所提的这个第一个，对于香港的自由、民主、人权、自治的支持，我们政府是不会改变的。第二个，对香港人照顾的决心，这也是我们政府不会改变的。所以，并没有外界所谓的切割的问题了哈。那这样子的，在这个原则之下，我想包括总统所提的对于这个港澳条例的60条，我们未来是不是如果香港这个特殊地位消失了，它变成跟厦门一样，它变成跟天津一样，那我们为什么要有港澳条例来特别的针对香港人呢？好，这个我觉得就是当然的，这个叫什么？这个叫不言可喻的道理啦，不用讲就知道的道理啊。所以，这个我们的港澳条例原本，今天如果我们去动用这个港澳条例60条，我们把这个港澳条例一部或甚至全部取消掉，那主委，我请问你，是不是我们这个对未来对香港的关系的部分，假设我们又动用60条，是不是未来就回到两岸人民关系条例？跟委员报告哈，跟委员报告，这个港澳条例第18条是对于受因为政治理由受到迫害的香港人民的人道的一个救援助，
他是对他的这个 人民六十条是对港府，大家不要误会了。六十条港澳条例最重要，最重要六十条是对港府，对，因为这个我刚刚已经提过了，港澳条例不是港澳人民关系条例，它不是只有处理人民而已，它处理我们怎么看待港府。对，我们在政治上把港府看成第三地，对，哦，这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它在九七中英联合声明里面同意，双方同意可以高度自治，也就是有一定的国际保证，它高度自治，它有特殊性嘛？它在中国的主权范围里面有特殊性，把它看作有别于北京政权的中共政权的一个香港特区的政府。对，所以今天如果港版的国安法通过，降低它的高度自治，它的 autonomy 的含金量下降的时候，对，它特殊性没有了，我们不能以在过去的方式来对待它，没有错，这是港。这是港澳条例六十条要思考的方向，所以我提醒大家，啊，提醒大家注意，十八条是因为政治理由受到啊这个剥夺自由等等这些港人想来台的一些协助，港澳条例六十条所要思考的是港府它的高度自治含金量下降之后，我们怎么面对它？对，它到底是执行港府的意志，还是执行北京的意志？因为北京很清楚，就是要统一台湾，要消灭中华民国的主权，这对我们国安很大的威胁，所以我们必须去评估你今天港府所做这件事情，你到底是基于你自己的理由，还是基于北京的理由？这个简单，对国安当然很大的影响，我们当然要去评估，我们当然要去进一步有应变方案。对，简单讲了，我刚能讲了，就是说两岸人民关系条例，我们不是针对中国大陆的人民呢，我们是也同时也针对中国的这个政权。一样，两港澳关系条例不是，两岸人民关系条例只处理两岸人民的事务，注意没有处理政治的事情。我知道没有处理政治的事情了哈，但是我们港澳关系条例，我们也是一样，我们就是香港人民以外，我们同时也针对港府，它到底具不具有特殊性了？对了，刚刚讲的是，如果香港的特区政府，它跟厦门市政府是一样的地位，我们为什么要给它特殊的保障？他说：“我们给他们特殊保障，就反而对台湾的国家安全产生了威胁嘛，对不对？所以我觉得说这个部分哦，在这一次他这样处理这个香港国安法哦，我想我们这段时间大家台湾人大家看电视，其实都很难过，看到香港这些年轻人，他们这样子在为自由哦，这样子在街头打拼。我们台湾大家在八零年代走过那样的过程，我们在对抗国民党的时候走过那样的过程，所以我们今天看到今天香港这样的状况，大家是真的是很心痛，所以有很多人就希望说，是不是我们能够这个有更大的范围里面来保障这些香港的这些抗暴的人呢？哈，但是我想这个香港国安法通过哦，它从2003年就要通过这个基本法23条，到现在拖了18年，这一次他们就是要强渡关山，直接绕过香港的立法会。简单讲，他们对香港的这个人民的意志已经完全没有信心了啦，好，完全没有信心了。所以这个为了他这个立法之后哦，他就是把现在过去他本来已经在运用在香港的这些哦，绑架啦、绑架失踪啦、暴力殴打啦、恐吓放火这些手段，他化案为名了，以后这法律授权他可以做这些事情。第二个，他未来香港，我姑且称他为这个香港国安局啦齁，他未来说可以设置国安机构在香港，未来这个香港的国安局，他就是太上政府，他比港府还要高阶层了，也就未来统治香港是香港国安局，不是港府了。这样我们在两岸人民关系条例里面，我们当然必须要思考，我们是不是如何来调整我们两岸我们的港澳关系条例，来保障台湾的国家安全，对不对？是的，对，所以这个我想这个部分齁，今天安排这个会议最大的意义在这里了哈。那我们要谈就是说，我们刚刚主委有提到十八条了哈。十八条现在大家最担心的就几个问题，就是说，假设有一个叫小明的人呢哈，有一个叫小明的人，他要来申请这个政治，他因为政治的原因要来台湾了哈。其实他们国安法通过之后，事实上我们的这个。
不会出现难民潮了，但是移民会增加了，申请移民会增加，所以这些港澳条例里面的这些居留事项哈，这些申请居留事项，事实上我们现在第十八条，在配合上这个香港、澳门居民进入台湾地区居留这个定居许可办法，第十六条等等这些配合起来，事实上都可以，已经都可以处理了。都可以处理了。我个本席是认为说，以既有的机制来处理，它才是目前最适当的方式了。因为我们过去在立法的过程里面，这些其实都考虑过，包括第十八条，包括我们这个港澳人民进出台湾地区居留定居许可，好，第十一项都有了，好不好？是的。那这个部分，这个我们今天是希望说主委能够把我们政府的立场讲清楚了哈。是，但是。毕竟我们不是美国了哈，我们能够对于中国的劝告的时间非常的，我们的力量也非常的小，但是我们必须要的表态，对于香港人民的支持，我想我们政府必须要做，包括六十条，是不是要启动六十条？这也是同样的道理了，好不好？主委，谢谢委员，谢谢主委。沈委员，我有让你再多讲几分钟，谢谢、啊。来，陈玉珍委员，来，请主委。委员好，委员早。早哈。这个刚刚哈、哦，您在回答我们叶玉良委员跟审判会委员的质询的时候，都有提到这个港澳条例哈、哦，是针对政府和政府的哈、哦，不是政府的，有政府这一块，两岸人民关系条例里面这一块，不像政不比较不偏人民这一块嘛哈、哦，所以我就很好奇了哈、哦，那到底我们的港澳条例里头的规定，到底香港跟澳门是不是属于中华民国的领土？我们的条例，港澳条例里头，你们适应细则有写哦，适应细则第二条提示在这里。香港跟澳门现在是什么地位？它是第三地嘛？你刚刚一直口口声声说第三地，政治上，不是法律在这里，不要跟我讲政治，法律。政治上把它看成第三地嘛，所以你才有特殊这个。所以、啊、那法律上呢？我们这里是立法院，不是立政院。法律不是，所以法律上港案条例它本身，所以应该它应该事实上啊，我们说事实上啊，地位规范出来，所以当把这个特殊的政治地位用港澳条例规范化了啦，所以它是第三地嘛，没错嘛，政治上它是第三地，那法律上呢？港澳条例规定，法律上应该修，如果法律上就是港澳条例这个法律去规定，香港澳门条例施行细则第二条，你们赶快回去修一下。本条例所称大陆地区指台湾地区以外，但不包括香港及澳门之中华民国领土。你们自己认为香港跟澳门是中华民国领土？如果事实上不是这回事，拜托赶快修港澳条例后，不要口惠而实不是，跟称香港一样，每次都是说一说立法、修法，让它符合实情，可以吗？因为你回立委的看法，你回答立委都是这样说的嘛。都是说这个是这个第三地啊，但是我现在我们在立法院，我们用法律来说话嘛，哈。好，那来我首先哦，来，法律授权我们港澳条例授权我们把香港的政治看成第三地嘛？没有，你们是一起，所以拜托啊，我这个不跟你争论太久，但是拜托赶快去修施行细则，这是你们定的哈。施行细则不是立法院的，是你们定的哈。好，来，接着我顺便再帮我们刚叶委员问的那个 ACFA 那个糖衣毒药这件事情，蔡英文总统说是糖衣毒药，那当然我们也希望这个现在的立场，我们陆委会是希望继续嘛哈。是的，没问题嘛哈。所以你希望政府继续服毒吗？糖衣毒药嘛，蔡总统说的，那你希望蔡英文继续服毒？刚刚讲过了，就是说。当初引起争议是服贸协议嘛？没关系，法夹湾不是第一次，我们肯定蔡政府法夹湾，包括这个称香港事件哈、哦。那个蔡总统的法夹湾哈，之前前两天说要切割、香港哦，这个第六十条全部会一步停止适用，我想大部分的是外界错误的解读，对，所以是说明过了，所以我们这是误会蔡总统，大部分的中华民国国民都做了错误的解读，我们应该深自检讨。你不也这样极致解释嘛？没有，不是，这是大部分的人的解读嘛？大部分的人认为听起来就是切割嘛？不过你现在转回来，大部分的人嘛，哦，不要把这种诠释。我在媒体上的看到的都是这样的，所以媒体也都错误解读，所以我们这个中华民国这个法治社会，媒体绝对不能错误解读。你还有很多媒体没看到哦。好，不要错误解读总统的发言了、啊、哈。这个我们是民主法治的社会啊，来，
那个，所以不过没关系，我们还是肯定现在蔡总统他这个昨天的这个最新说法，我是肯定啊，这个人道救援啊，因为蔡总统从去年六月就说要撑香港嘛，也说了很久啊，你看这个我们整理出来有这么多次，然后陆委会也说要撑香港啊，这个在这里我们都表示肯定哈、啊，但是来具体作为，不要口惠而实不至啊。我一直说不要一直用嘴巴说，请用实际的行为。蔡总统昨天说了哈，请你赶快尽速规划，对吧？有没有这个？今天已经讲出来了，这个小组有四大原则啊。对，不，原则没有问题，尽速规划、啊、什么时候规划出来嘛？因为要有一定的行政执行性嘛。不，什么时候规划出来嘛？没关系，尽快嘛。尽快是多快？尽快的，等到香港人都被扫射完毕吗？不会比你想象的。不，我没有想象，我不敢随便想象、啊。那我就说会尽快嘛。尽快是多快？这个事情是星期天就发生的，你为什么到了昨天才敢开始说你要规划？不然我们对不对？我们排这个案子就是大家关心吧？为什么星期天发生事，你昨天才开始说要规划？是吧？我没有，我只是这个政策决定之后，我就把原来规划的上台面来。不是，我说这件事情是星期天就开始发生嘛？你怎么昨天才开始说要规划？怎么没有星期天就开始？身为幕僚，身为总统的这个事情，在国安会老早讨论的，时机未到的时候，我当然不会提出来。所以什么时候是时机？请你告诉我什么时候时机？从香港去年反送中运动开始的时候，国安会就高度关注这个事情了。对，所以你们很早就想要撑香港，而且一直有想法。所以我想你这个尽快应该很快吧，应该这两天就会出来了吧？因为你已经想了这么久了，这么久了，没错吧？我们会尽快。尽快是多快啊？我们尽快。尽快，你不要总是用文字游戏来糊弄百姓啊，对吧？因为我想在座的各位还有我们全国的人民都在期待你赶快提出方案。不会比你想象的晚啊！我不会吗？不会，我觉得我本来期待你今天就会提出来，因为你们在选举之前就想这件事情，我想你们早就做好规划。我对你的期待是如此的深，你知道吗？是的，谢谢委员，谢谢委员。那请问哈，我只是觉得你们这么慢哦，其实让我感觉你们是在观风向的哈。那这个，请问来这个问你还是移民署哦，多少港澳条例从反送中以后，请问到底有多少人到目前为止哦有提出这个申请，然后过来，然后而且获得通过？这个台全会秘书长有说二十余名嘛哈，那我想知道具体的人数。我们昨天办公室问了很久都不肯回答，这是国家机密吗？是。移民署跟委员报告，这个是有一定的人数的。多少啊？三个、五个、一百个。你不知道哟，是，你不知道反送中的议题哈、哦，都不，我说从那时候到现在，到底有多少人就是这样申请过来移民啊、拘留啊？因为这个政治因素啊。是的，我们都有掌握啊。你有掌握？我们这里是立法院，请向全国人民报告。什么意思？不能讲吗？不能讲。这是国家机密啊，就是我们。支持香港，撑香港，撑得多厉害，不能讲吗？我们支持，我们要尊重陆委会。所以陆委会可以讲啊，陆委会知道吗？陆委会，我们有掌握啦。这个台前会秘书长讲的，他是讲的他那一面的。不，他讲的不一定是对的，媒体讲的不一定是对的。我今天只听你陆委会的嘛，我想你一定会讲正确的，不要说假消息。部分嘛。那请问总共是多少啊？总共有一定的数字比这个多。什么叫一定的数字？比这个多了。比这个多是多少？他说二十一名嘛，比这个是二十一还是二十五？是二十一还是二十五？比这个还是两百亿？为什么不能回答？请问这是国安机密吗？我有些过程还在处理的过程中。不是，处理过程我不问了。请问现在通过的有多少？不能回答哦。我没有问你谁，你也不用告诉我什么名字。我是说，我想知道我们中华民国政府在这个行政作为上有多少的决心，具体做了多少事情嘛？是的，谢谢委员。谢谢委员是什么意思？你不敢向全国人民报告蔡英文总统撑香港的决心吗？有啊，决心成立这个小组就成立决心了。成立小组这个没问题吧？来，成立小组，我顺便跟你讲，你第一个你不敢回答说有多少人申请或我们通过了多少，那我现在的合理怀疑哦，那个十八条你又刚跟我们很多委员说不要修正，对不对？你刚是这样讲吧？港澳条例就是第十八条不修嘛？给法律贵院给我们的法律就很大的空间，说是根据这，但是我们毕业呢？毕竟这个很多党团啊，不管国民党、民众党、时代力量都提出修正嘛，但是你的认知认为是不要修正，是不是？对，只有民进党没有提出来了。委员的提案权，但是对我们来讲，我们觉得不需要足够。你觉得不需要修正，所以我们很担心啊，这会不会有黑箱作业啊？你不喜欢的人到时候不能过，我们要提出来是
定一个标准程序，哪一些人哈、哦、要一个小组要标准的有人权的委员体人权相关关心的人权人士进来，不然如果以后你审查的时候都黑箱作业，谁知道是怎样？如果有说爱台湾领党政的才能来，爱民进党才能进来，我很担心啊，因为你刚刚的态度让我感觉到你都不敢告诉我多少人可以通过，连这种事情都不能讲。我们怎么能期待你们在处理过程当中嘛？没有处理过程，你不用告诉我嘛？在处理过程嘛？所以你告诉我多少人通过了？所以不，你也说不用告诉你嘛？不，通过的，通过的。既然在处理过程，通过的数字，通过的数字比这个多了。什么叫比这多？一千人哦？没有啦，也没有那么多了。你现在是要玩数字游戏，必须要这样一直这样子吗？这样是在浪费我们百姓的时间呢、欸？这个是国安机密吗？因为有些你们对这些东西牵涉到当事人了、啊，好不好？我不要知道人啊，你不用告诉我是谁啊，我只是要一个数字，我要帮你向全国的媒体宣扬我们蔡英文总统撑香港的决心呢、啊。成立小组就是撑香港的决心、啊。哇，你们都只是，我跟你讲，你这样子不公开不透明啊，让我觉得说我们也很危险啊。我们这个民主自由哈，这些都是普世价值，要有这些价值，必须要完整的第四权哈。立法三那个我们监督你们，然后那个媒体公开的来发布这个透明的讯息。你这样做让我觉得我们哪一天会不会变成跟那个一样，让人家很害怕、啊。不会了，相信我了、啊。他们都不公开不透明啊。好，谢谢您了。谢谢委员，谢谢委员。好，谢谢陈玉珍委员。我接下来请罗美玲委员。主席，大家早安。有请我们陆委会陈主委，还有我们移民署邱峰光署长。委员好，委员早。主委早哈。诸位，今天大家关心的议题应该都差不多了哈。是的。那今天呢，中国的这个全国人大就会通过了这个所谓港版的这个国安法，而且这个法呢，据了解是在八月份的时候呢就要施行了，而且这个还不需要经过立法会议的这个同意哦，所以他这个法呢引起港人很大的这个不安跟这个恐慌。那他第一个反应的呢就是在移民，我不晓得说主委有没有发现说像这两天呢、啊、我们可以发现就是说港人想要移民的这个心全部都反映在这个搜寻引擎的这个数据上面上了。是的，我们有注意到。对，像国安法他宣布的当天晚上，我们发现说这个ASI 大数据它分析就指出，搜寻引擎中国安法跟移民的这个关联度呢就高达了这个99%，这表示说这个香港人对国安法呢的这个呢第一个的反应就是说他们想要这个移民。好像这个 Smart to Go 的这个首席移民顾问这余伟龙呢他就用大爆发来形容这一次的这个移民的这个查询。那目前呢他是说是以台湾查询台湾的人最多，所以也就是说这个法的这个通过之后呢会造成很多香港人呢想要到这个台湾来。好像这一点的话刚刚我们主委有提到了，我们有很多的一些因应之道，我们也有一些专案呢，我们有成立了一个专案来应付这个港人可能后面的这个大移民潮、哦、那这次呢在其实这个港人要移民到香港其实并不是现在就发生了。香港的这个政治的不稳定，香港的这个社会的这个撕裂的这个严重，还有这个对居住跟生活的这个不满，其实我们来看我们这个简报，其实我们看到这个移民署呢所提供的这个资料，我们反推到2016 2017 2018，其实港人几乎每一年都很固定的有一定的人数呢移民到台湾来。那一直到这个2019年的时候呢人数整个往上拉，本来每一年固定不管是在台居留在台定居都好都维持在5000多5000多5000多，可是2019年反送中这一年呢拉到7000多人。好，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说香港人想要
外移的这个心呢是非常的这个迫切的。那到了2019，我们来比较2019跟2020同期。好，我们看第一季呢，像在台居留这部分，本来第一季一月到三月本来是2019年是685人，可是2020年今年却整个年增幅呢大幅拉高到186%，所以我们看得到，我们可以看得到，就是说我们很能够清楚了解，就是说在未来的一个趋势，就是说香港来台的人数会急速的这个增加，所以我们想请教移民署，想请教陆委会，有没有准备做好要接受更多的这些新移民？我想这个总统昨天所提到的，那我们现在积极在规划这个香港人道援助协助这个人道援助跟关怀的专行动小组，都会把这些纳入考量。都会把他们纳入考量，所以大家都已经做好准备了。香港人就是大量入境台湾，我们都做好万全准备了嘛。啊，我们尽量来做，尽量来做嘛。那我想请教一下移民署，像过去每一年我们有固定的人数，都是香港人都会移居到台湾人。那我们过去呢，对香港人移居台湾这个部分，其实比起其他国家来讲的话，我们是宽限是降低很多的。我们这个宽限呢，其实是不大的。像我们有投资移民、创业移民、团聚移民、技术移民跟留学移民。那像过去这几年来，是属于哪一种移民？他的移民人数会比较多？哪一部分呢？我们手上有数据吗？因为其实香港移民，他移民香移民台湾的这个门槛其实并不高，不管我们哪一种移民，我发现说他其实门槛都非常的低。那就刚刚我所提到的这几个移民的这个方式的话，是哪一种方式他的移民人数是占最多的呢？好，跟委员报告，108年居留较107年增加41%，以其中以就学、医亲跟投资。和前三名，所以是留学，还有团聚跟投资是前三名嘛？所以每一年这些来台的这些人数，其实我们已经稳定的有接受这些移民到台湾来的这个数据了嘛？那所以说我们现在比较担心的就是说后面急速成长的这个部分，可能就是陆委会跟移民署就是要更加来做加强的这个部分。那再来我想请教一下，就是说像前阵子我有看到一个报道，就是说有提到就是说其实是香港的一个。香港大专学界国际事务代表团的前发言人，他有提到张坤阳，他在媒体上面他有提到，就是说我们陆委会想要设立一个香港恶棍入境的这个名单。我想请问一下，这个香港恶棍这个名词是来自于香港还是台湾人这边所定定的呢？请问这个是来访的访宾他们提出来。所以香港的访宾提出来的，是建议我们要来考量这方面的。那他所谓香港恶棍是指哪一些人呢？因为他们提出来了，就是在通俗的说法上，倒是就侵犯人权的这些人，像侵犯人权的港府的官员啊，或者是警察之类的吗？就会把这还有公共安全疑虑的等等这些的，都会列入我们这个黑名单。这是他们提的 term 啦，就不是我们习惯用的 term 啦，就访宾提出来的 term 啦。其实访宾提出来的 term 应该由访宾去进一步去解释啊。是给台湾一个建议的意思吗？对的，那台湾这边有没有来做研拟呢？像这些，我们当然我们都听到他的建议了。我们总体来评估哈。对，我们还是会做总体的这个评估嘛。好 ，OK， 好，那再来，我想移民署先回去啊，移民署先回去。那我想请教一下主委，其实刚刚主委啊有讲得很清楚。那本来我想请教主委是说，现在我们台湾政府如何来认定香港目前的这个定位，尤其是港版国安法通过。可是刚刚主委讲得非常的这个清楚，好像港澳条例的话是政治上的问题，两岸人民条例的话它是人民的问题。那我在想。港版国安法通过，它又是政治的问题，也是人民的问题。我想是这样子，因为它是有政治在前。我再跟委员再说明一遍哈，再跟委员说一遍。两岸人民关系条例有人民两个字，是，但是港澳条例没有人民两个字。港澳条例它处理的不是只有人民，
大家太关注十八条处理人民的事情，是，其实六十条是处理港府的问题，嗯，是处理港府的问题。那当初为什么会这样子？因为中英联合声明啊，双方同意给这个香港政权转移给北京啊当局的时候，那么会允许他啊高度自治，所谓一国两制高度自治。了解，刚刚主委已经承认，所以这因为这样子，基于这样，我们把它在政治上看成第三地，是就是港澳条例授权给我们把它看成第三地，是因为这样子，我们对港府有相当程度的互动啊，是不把它看成这个北京当局。啊，这个分开，所以当他的港版国安法通过以后，他的高度自治下降的时候，那这个高度自治下降，他要执行的是港府的意志还是北京的意志？嗯，这个我们必须考量。为什么执行北京的意志对国安有疑虑？因为北京政权对台很清楚，就是要统一台湾，要消灭中华民国嘛。那我们当然不愿意被他消灭，我们要起来那构筑整个国安的这个防卫网嘛。所以这个时候港版的国安法通过之后，港府到底是执行他港府的意志，还是执行了北京的意志？在国安的议题上，港府是执行港府的意志还是北京的意志？这是必须很清楚的去把它评估了。总的来讲，就是说，因为这个港版国安法的这个通过，我们并不是要来切割。没有，不是，我们更是要对香港民众，我们组这个小组就是十八条，所以我们才会提出了香港人道援助行动专案这个部分，对对对，我们会更加的来关注港民，这是我们台湾的态度。这个是两条腿走路了，一方面我们称香港的人民，一方面我们必须建构我们的国安防卫网，对于港府的意志到底是他自己的还是北京的，我们必须有。OK， 了解，好，谢谢卢委员哈，谢谢我们陈主委哈，具体修法哈，谢谢。谢谢。接着我们请郑天才郑委员。主席、各位委员，有请主委还有陈主委、移民署署长、邱署长。委员好，委员早，诸位好哈，署长好，大家辛苦了哈。这根据这个移民署哈，我先问移民署哈。移民署的报告今天特别提到，108年较107年之许可在台居留人数成长41.22%啊，就是香港啊，香港人民。然后108年较107年啊。之许可在台居留，定居人数成长35.23%，就前面那个是1710，下面是384。请问一下署长啊，这个我们为什么这个香港的人来台的这样的一个成长的一个比例比过去都高？你们认为什么原因？报告，鲍委员，那个一来是因为港澳办法16款的居留事由非常的宽松，那香港人向来就喜欢居台湾。不是这个条例不是今天才通过，是那近期应该通过，很早就有了。是那近期应该是受到反送中因素的影响，因为本署的咨询电话也大量的增加，所以我想这个情势对他们应该是有一些影响。好，这个我们看哈。香港反送中示威者最暴力抗争，丢汽油弹、射火链入帐啊！这个是香港反送中的时候所发生的哈。好，我们看这个啊，好，都丢汽油弹哈。好，那个署长。你曾经在警政单位很久，你的感觉怎么样？你看了这样的画面，这种抗争啊，
这种抗争的方式已经牵涉到暴力了。好，这个也是原因之一了。香港动荡不安的时候，很多人就会来台湾。动荡不安的时候，啊，所以就会来台湾，所以增加这么多人数了。那这个是不是有十八条的部分？有没有十八条的部分？港澳条例第十八条进来的人数有没有？有吧？好，诸位，有一些。不跟委员报告了，现在这个人是增加，最主要我们这几年香港人来这边念书，觉得香港念完书以后他就很想留下来，这个比例比较多嘛。好，那第二个才是依亲嘛，第三个才是因为所谓投资移民嘛。那请移民署分析哈，提供报告资料给我哈，好不好？做一个分析。好这个那个我们移民署就请回座哈，那个诸位哈。今天主题了哈，是中共全国人大预计就是今天5月28号审议通过关于建全香港特别行政区维护国家安全的法律制度和执行机制的决定草案啊。它的背景啊，这个事实上就跟刚才反送中有关系哈，这个所以他要授权啊，这个来制定。这里面特别提到，香港特别行政区基本法附件三的形式。请问一下主委，你所了解的这个附件三现在有哪些？ 我想这些基本上都是等于是说那个北京代为立法，然后呢变成附件三，你港府要去执行的啦。对，基本是属于已经有了嘛，对不对？附件三里面有，对，已经有其他的法了，对不对？对，有。那附件三不是第一次出现。好，请问一下这个诸位，我们中华民国有没有国家安全法？他那个附件三的法律啊，有关这个，比如说中华人民共和国国庆日的决议。就是他列入他附件三嘛，对，好，等等嘛，任何一个国家都有国安法，对，中华民国也有国家安全法，对，这国家安全法，我们中华民国的国家安全法，你知不知道？对我们三地有一个三地管制区，你知不知道？三地管制区，三地管制区，我们一直要删除啊，嗯，中华民国政府都不让我们删除啊。好，所以这个部分呢，这个好，蔡总统针对这个刚才讲的这个中共的人大的一个今天要通过，好，他在脸书发表，他特别提到哈，这个依据香港澳门关系条例第六十条，啊，可停止适用该条例的一部或全部哈，这是蔡总统的第一时间的反应。然后美国这个不满港版国安法可能一周内宣布对香港自治地位认定结果，李嘉诚这是香港人了，肯定港版国安立法可发挥长远稳定发展的作用，这是香港人说的。李嘉诚在接受这个专访的时候，任何国家对自身国家安全问题有前责，大家不必过分解读，通过港区维护国家安全法希望可以舒缓中央中共对香港的担忧，发挥长远稳定发展的正面作用。这当然这是李嘉诚的一个看法，但是对于蔡总统这样的一个脸书在24号晚上的脸书，事实上香港人尤其是已经在台湾的香港人是有很多的担忧，未来出路会增加很多很多的困难，那就变成要依两岸人民关系条例，他们很担忧。这不是我们担忧，我没有担忧，是香港人担忧香港人担忧，这是事实。
这个事实上啊，《香港澳门关系条例》第60条啊，基本上规范的是我们呢、啊。你看看，本条例施行后，香港或澳门情况发生变化，自本条例之施行，有危害台湾地区安全之一时，的前提是这个。港澳条例第60条的要适用、停止适用，或者是全部停止适用，它的前提是有危害台湾地区安全之疑的时候。请问主委，这个因为蔡总统没有说明，为什么要？跟委员报告哈。这个任何国家都有国家安全法，我们也有。我是说，他现在国版，你听我港版国安法，你听我完整解释嘛。香港基本法23条，它是要立国安法的，它是有哦。哦，现在问题在于，你香港如果按照你选出的民意代表，你去立国安法没话讲，因为你这是香港的民意嘛。今天香港这个23法的这个基本法23条的立法一直迟迟没有办法成功，因为他的民意反对嘛。结果北京你现在立一个法强加在香港人民身上，这不是香港人民的意志嘛？哦，所以这就违反他的高度自治嘛。既然是国安法，就涉及到香港的这个港府，他都要去执行北京的这种国安法，这个。北京对台，他是要统一台湾哦，要消灭中华民国哦，对我们国家安全有余力啊，所以我们才要去思考60条啊。对大陆，今天如果香港人民的民意机构去通过香港的国立法23条国安法，那人家有他的正当性嘛？就好像我们立法院通过国安法，中共从来就没有放弃台湾呢、啊，中共就从来没有放弃。所以我们一定要筑起我们的国家安全网嘛。那就港澳条例60条，那就赶快执行了。所以啊，因为这个港版国安法，然后就说有危害台湾地区安全之疑，好、啊，这个太牵强。这个很清楚啊。你现在北京强加他的国安法在香港人身上。港府，你到底要执行你港府的意志还是北京的意志？这个当然对我们国家安全有危害，我们要考虑啊。他老早就没有放弃台湾了、啊，不，那两件事情在政治上，我们把香港港府当作第三，那就先不停嘛，对不对？停止适用嘛，那就回到两岸人民关系条例。香港人不会接受这样的说法了。香港停止一部分的港澳条例，没有必然变成主委两岸人民关系条例吧？这个不要跳太快了。香港人是不接受蔡总统这样的说法啊！不是、啊，你不要去把他这个要根据法律去解释嘛？你跳太快了吧？根据法律解释，你不可能说行政根就变成两岸条例，你要jump to conclusion嘛？谢谢，好了，跳得太快了嘛？是蔡总统太快，跳太快了。他没有讲说变成两岸条例哦，是你们去解释的两岸条例哦，他是只停止60条的，对，根据法律没有停止到没有港澳条例停止，不必然跳到两岸人民关系条例也拜托，诸位。港澳条例没有这个规定，港澳条例里面没有说停止港澳条例就要跳到两岸人民关系条例了。好，时间到哈，非常清楚。可以，没有等一下中午要吃饭可以继续讨论。好，谢谢各位，谢谢诸位。好，接着我们请张宏禄张委员。谢谢。来，我请诸位。陈诸位。委员好，委员。那诸位，我想先请问一下哈，是港澳条例跟两岸人民关系条例应该是不一样的吧？当然不一样，是完全不一样的吧？有一个很大的本质不一样。哦、我刚才也在讲，两岸人民关系条例只是宪法授权处理两岸人民的之间的权利义务关系，港澳条例它不是处理台湾跟香港的人民关系而已，也处理台湾跟港府。把港府在政治上把它看成第三地，所以因为它有高度自治，所以它所做出的决策，过去我们不必然认为它是北京的东西。现在
港版的国安法，北京帮他立法，那就是在贯彻北京的意志嘛。所以这个发生很大的质变了嘛？没有错嘛，哈，因为我们特别去定港澳条例，就是因为香港跟澳门是中国的啊，类似一个特别行政区的地方才会这样。所以美国有高度自治，没错。所以美国也是对香港有特别的一个地区来看待嘛。香港政策法，对啊。所以如美国也在讲啊，如果这一次啊，中共来强加国安法在香港上，他要特别要考量是不是香港的特殊地区的关系，他要去检讨啊，是对不对？对，所以啦，今天早上有很多的啊委员啊都有在说啊，这个港澳条例啊，什么十八条啊什么的啦哈，我不知道主委你的看法，以目前。好，这个港澳条例这十八条哈里面的话，你觉得有迫切修法的必要吗？跟委员报告没有，因为港澳条例第十八条给我们行政部门很大的空间，所以我们根据这个十八条，现在行政院要成立的香港人道援助关怀行动小组，那这个很快会组成，然后经过行政程序之后会对外公布。对哈，因为啦，十八条明明就写得很清楚，对于因政治因素而致安全及自由受有紧急危害之香港或澳门居民，得提供必要之援助嘛。对，就只有写这样嘛。是。那有的人说，我们应该去明定或什么？其实啊，样态可能哦，随便来举起来，可能几十种、上百种了、啊。如果你把它明定起来的话，我跟你讲，你就限缩了很多的可以去做。可以因所作为，到时候你变成不得为，会不会这样？也有可能啦，因为原来给我们的空间很大，弹性很大。不，对啊嘛，所以我认为啦，应该暂时是不用修了、啊，不用了。我的看法也是跟你一样，而且我也反对说去把它变成条例式或什么的什么的。需要了。我觉得不是，我觉得这样子啊，反而限缩了这个法律的。这个法的弹性、啊、你会有很多的问题，你现在没有想到，到时候跑出来。委员的高见是，反而绑配合委员的高见。好、哦，所以我的看法是这样了哈、哦。那另外啊，这个有人又在说这个那个什么，这个台湾香港啊，经贸往来啊，这个很密切啊，其实本来就很密切、啊，但是。我在看呐、啊，如果是美国现在是开始讲话，但是呢，他要如何去采取他确实的措施的话，其实都还没有吧。他们也在政策方向有出来了，但是我们还是要密切去看呐。他们是政策方向出来，他们也没有还没有具体的行动嘛。我想可能会这一两天会有一些行动。那美国的国务卿蓬佩奥已经告知国会，香港的 autonomy 受到了折损嘛？是啊，他昨天有这样说啊。他一封信已经给美国的国会了。他有这样说了哈。可是啊，你要知道，如果美国，我认为美国他们是在看你这个国安法通过之后，中共如何去执法。这个其实也是一个很重要的因素吧，是啊，好、哦，有法律在这边，你如何去执法？那个等于是全世界人都在看，是的，对不对？所以有我会在这边说，很多事情我们、要有准备，但是呢，不要说一有风吹草动，我们就马上要怎样怎样。其实要观察它的执法过程到底造成什么损害或什么，我们再来采取好的动作。是的，朱伟，你的看法？委员的高见，第一个我们要超前部署，第二我们要保持战略定力，第三个我们要密切观察，及时因应。好、哦，对嘛哈，所以我觉得我的看法跟你差不多。哦、委员的高见，没有没有，我觉得我们看法差不多。那我也希望说，我们陆委会就照这样的方式来做，我们要稳扎稳打啦，不要在这个问题上啊去犯了错了。是的，好，好、哦，谢谢朱伟，谢谢，谢谢委员。谢谢张委员。接着我们请王美惠王委员。主席，让家余秘书上执行台。好、哦，邱署长哈、哦，谢谢。
员好。你好，伫只本席要甲署长探讨一挂问题吼。第一点，就是咱壹传媒伫伊个创办人内面又讲到，咱台湾是毋是爱放宽香港人移民来咱台湾居住？你认为伊讲安尼，你感觉是安怎？来，署长你讲者。伊讲叫咱台湾爱放宽移民来台湾住，爱放宽香港人来，请回答者。跟委员报告。我们现行移民法第十六条哈。他的移民的规定就很宽松了。因为要移民的时阵，咱的法律嘛定得足清楚的嘛。足清楚的当中，伊是伊创办人会来咱讲。是毋是应该现有的法律搁松绑？那署长，你认为伊安尼讲，咱已经足方便互伊嘛，足自由啊？你认为搁有需要搁较放松无？我们认为吼，现行的移民办法已经非常宽松了。对。那其他的？我们会积极的配合陆委会的规划来办理。署长，我今嘛是讲，伊安尼来咱讲，你嘛感觉咱的台湾的法律已经足放松的啊嘛？对。严格伊个讲，搁爱放松的时阵，伊的意思是爱香港人想要来台湾就来台湾，是不是安尼啦？来，署长，你回答一下。伊讲搁较放松哦，咱已经是足放松的，足放松的啊！吼，因为我要甲你讨论这条的时候，我嘛有去看，看了后的时候，我感觉讲，伊创办人伊讲的含义，我感觉讲，咱的法律移民何以来已经足放松的啊！伊是安怎个？来，咱定量济啦！来，署长，你给我回答本小姐。媒体的说法哦，我们。一向都很尊重啦，对啦，本来就爱尊重，对唔对？拢爱尊重去考虑啦。可是政策上哦，我们要尊重陆委会的规划。因为署长，因为我感觉讲，要让移民来放松的时阵，我是感觉讲，咱现有的法条内面已经足放松的啊。你认为若安尼讲，譬如安尼讲？那放松予伊，台湾会当予移民这两万人入来的时阵，你认为台湾会变成安怎？来，署长，你回答者。陆委会哈，会通盘的考量，掌握。安尼哦，移民署啊，积极的配合。哦，积极的配合。因为本身是来你讲。那今嘛的放松当中，那是香港人，伊想要来台湾这块土地自由民主的所在时，那比如讲移民，因为咱这一两冬，去年反送中国差不多将近要两千人入来啊，吼！而且我是讲，伊若决定今仔日草案100%过，过来八月伊施行的时阵。我相信香港人都更加爱来台湾住。那这个台湾住的时候，那将近两万人，你要安怎去牵制？要安怎去来处理？来，署长，您回答。没有，我刚刚已经跟委员报告过了。陆委会会整体考量。我们积极规划配合。那你要安怎考量？你是要分什么安尼？人道，主要伊有申请。是不是？是是啦哦，主要有申请，伊伫遐那有违法的时阵，伊安尼敢袂过？不会，不会嘛吼，袂像讲他拄仔讲的讲，甲伊等扣留单啊啥，咱也保护，这种系敢袂过？不会，署长，你爱去考虑者，你袂使现笃定讲袂过。因为伊为着自由民主的国家，伊是安怎会做这个问题？
今仔日阿强阿欺负台湾人，我嘛会等气流弹，伊是有原因的等气流弹的呢。你直接就讲不会，无采小烟公，我们要人道，咱来保护伊。所以你若本是用这句足笃定的不会的时阵，我感觉无采台湾的自由民主走去对。因为我感觉你爱相当的考虑，这是伫法院。是的。讲出来每一句话拢爱负起责任。今仔日香港是安怎？大家英国、美国拢为香港出声，因为阿强阿人讲五十档的无改变。你看这个白菜话讲阿济，二十几档尔就变到这路，所以你太多人本事硬讲。我敢拿你比如讲，第一为着自由的国家，等气流弹迄个人，若要申请来台湾的时阵，你会好过无？你若本色用不会，因为我的感觉，你应该去审慎评估。好的。对。好的。吼，因为为着，因为咱有个案，因为我感觉小英。伊会伫五月二四、五月二八讲出伊想要做啥物代志的时阵，我认为伊无改变。伊是挺香港的，挺这个自由民主的，所以本席会甲你讲遮的话。恁要去用爱审慎评估，伊做是安怎，你属于做安尼。好，来，请苏丢。跟委员报告。嘿，我刚刚。这样回答，是因为根据《港澳条例》哈，第二十二条，第二十二条有明定，明定，针对有国安疑虑，公共安全的疑虑的，得不予许可，这是第二十二条明定的。对啦，那我是啦，你讲，但是我们会审慎。你若发生的时阵，要予咱保护的时阵哦。是要安怎去处理啦？是，这是有规定，二十二条有规定安尼的时阵，我是讲，若有个案，我批准迄个人需要咱来台湾安尼啦。是，好，言语下来，请，请回，请诸位，是，谢谢，谢谢，陈诸位，委员你好，你好，诸位，是，你下早啊有讲到十八条，六十条。而且，咱嘛干嘛讲？我相信小英总统嘛要来香港到收听，因为香港迄个所在民主加自由，所以大家互相到收听。结果你头拄好讲到讲，咱六十条加两岸是无关系，吼，同款啦，嘿，无同。过来无同款的时阵，我来你请教讲。未来这个十八条的，咱是不是讲好较清楚的，让大家更加了解，无大家讲出去吼，模糊焦点啦。一讲也一条，因为你专业，来，请你回答。十八条是对香港的百姓，香港的百姓，对，属龙工商，因有希望要来台湾，不管是不管是讲最好是移民，或者是最好过去。第三国啊，种种，这是十八条，六十条是针对香港的政府。哦，中港香港，因为即摆香港的政府，北京有这个国安法，哦，这一立法了后，叫伊来实施。这个时阵，香港政府伊的意志是伊个人，还是北京？北京要对台湾是要统一，要消灭咱个国家，所以呢，伊若执行北京的意志，咱的。都要有一个防卫的这个啊，这个法律网哦，所以这是非常重要，这是两项的代志。六十条是对香港政府，十八条是对香港百姓。嗯，这大家哦，而且给大家说明哦，这叫做啊，两条腿走路。因为诸位，我想那个利用这个时间让你说明，因为他都要你说明足清楚的啊，所以本席够让你说明够较清楚。过来，伫遮本身要甲你探讨，你敢知影大陆为虾米今仔日来要过这个草案？过来八月要过的时阵，有可能伊要来香港
拢伫遐反对声音拢无，或者爱违背因的人、反对因的人，拢总来杀掉伊。你想有可能无？哦，这委员的看法是非常高明。好、哦，不是高明，这是事实。因为我感觉讲，伊就是要来这的人淘汰，挑剔定这个法，所以我感觉讲，未来若有香港人要入来台湾，像你讲的，拘留、照顾因，那这个专案的时阵，不是来你请教，差不多小英有讲。差不多，咱当时会使开始处理。真紧啊，真紧。真紧哦、喔，主席，给我30秒。伫遮我来啊，诸位请教者。真紧是半冬，两个月，一个月。比你想的较紧啦。哦，安尼就是一个月以来哦、喔，因为我所讲的吼、喔，一个月上班啦，一个月上班啊啦。哦，一个月上班哦，安尼就是小英总统的。你看配你配你到对啦、一个月我讲想买啦。因为我已经宣布这个小组的原则拢出来吧。来，小组的原则拢出来，医生嘛出来呀。拢差不多啊。拢差不多啊。行政院爱批准了，我就宣布啊。哦，安尼够足紧的呀。安、尼我想唔是一个月，我想一礼拜以内就会使啊。一个月费都花去啊、哦。对对对，安尼哦，安尼我更改一礼拜以内。尽量。好，医生，谢谢王委员哈，谢谢陈主委。我们等一下到张其禄委员发言结束的时候，我们休息五分钟。那我们现在请林思明林委员。好，谢谢主席。主席，请我们陈主委。陈主委。主委好，委员好，委员早。主委好，我想这个我们所有的委员哦，非常关心今天的议题哦。然后，我想我们中国哈、哦，去这个去订立这个港版的国安法哈、哦，我想现在世界各国哦，英美啦这些这个美国啦，还有欧美国家呢，不惜制裁中国哈、哦。那个川普啊哈、哦，他提出说他不惜要制裁中国啦哈、哦。那我想我们蔡总统。在选权一直表示说，哦，要撑香港，哦，我们要这个对香港呢，哦，我们要这个力挺。那么昨天，当然蔡总统也在表示说，照顾香港人民的决心不变了。行政院将组专案对香港朋友提出人道救援的行动方案。那么这个专案呢，必须要有更具体的一个法律依据。所以本席想在这边请教我们的主委，现行港澳条例第18条以及施行细则第25条，可否对来台申请政治庇护的港人，仅作为紧急支援？这两个条例够吗？跟委员报告，港澳条例18条啊，这个立法授权给行政部门其实非常宽，所以我们根据这个成立了香港人道援助跟关怀的行动小组，啊，今天我已经宣布了这个基本的四大原则，然后整个完成后会送行政院，这个通过之后，我们会对外来说明。好，谢谢。刚才王美惠委员有这个问主委，这个专案哈、到底大概什么时候会完成嘛？对，那主委刚才请你再宣示一下您的决心，大概多久？很快了，很快是多久啊？尽快，不会不一个礼拜之内嘛？一个礼拜之内嘛？哈、我想这真的是一个非常紧急的事件了哈。但是我想主委哈，当然依照现行的法律呢，就是刚才主委提的啊、我们依照施行细则来成立行政院来这个成立专案啊，来做一个人道必要的一个救援了哈。但是本席认为现在。媒体大家也在讲，未来香港一定会有一波的逃亡潮，不管是逃亡到这个欧美各国，或者到我们台湾来哈。那么现在依照刚才我们移民署的一个业务报告的数据，确实我们现在呢申请来台移民的人数也增加了41%了哈，增加的比例非常的多。所以这个如果依照那个香港澳门居民进入台湾地区及居留定居许可办法第16条的规定，
是否能够针对这些逃亡的难民，我们可以提出更完善的，我们蔡总统所讲的安置、救援、生活等照顾。所以，主委，我是想请教，看是移民署回答，或者是主委来回答。我想首先跟委员报告哈，我这个不建议委员用难民这两个字。是，好，我觉得这对香港人的感情伤害很大。这是媒体的报道，我引述而已。我想，我也不建议委员这样引述。港澳条例里面从来没有难民两个字。当然了，是啊，可见我们港澳条例当初立法的时候，我们是多么尊重香港的人民。对，所以我不建议委员，也不建议媒体用难民两个字，对人家是心情是很大的伤害。是没错，但是我想，因为港澳条例十八条已经给我们相当行政部门相当的权责去处理，所以我们成立一个行动专案，大概可以 cover 啊他们的需求，因为他们的需求不外总统使指示的这个能够这个拘留。啊，能够这个生活上的照料啊，还要关怀他们是啊，这个是我们政策的目的啊。我了解这个，主委，我讲很清楚了。对，所以我再度建议委员不要用难民两个字啊，对他们感情伤害。我也要呼吁媒体国人啊，港澳条例没有这个难民，对香港、澳门的没有用难民两个字，是那个不要用难民。主委，我的意思就是说。因为港澳条例没有这样的相关的规定，所以对于这些有规定，如果条就是规定，对，但是他没有具体，你刚才讲没有难民这两个字嘛，所以我现在就是讲说，如果是一般的香港人民，他对于中国大陆，您刚才一直不断的回答委员，就是说我们把中国大陆这个依照港澳自治条例是把香港视为第三地嘛，你不认为他是这个中国大陆的统治的一个。范畴嘛，你认为说它高度自治嘛，但是因为现在有香港的国安法的版本，所以对香港好像我们要另眼看待嘛，所以香港人确实媒体他们就是讲说，现在可能有不管他是叫我们不讲难民好了，就有一波香港的居民他想到世界各国去出走，他想不要再继续留在香港了。那对于说这些人依照现行的这些法令。显然是不足够的，因为你的第十八条的定义是非常的笼统。我这个部分跟委员的见解不一样，是因为十八条已经给我们充分的权利，所以我们但是根据这个，依据说我们这个相关的人团他的一个看法，就是说最近申请要到台湾来的，他受到种种的限制，就是相关的行政命令或者相关的法规不足，所以造成说他们没有。办法实际来台湾不是过去是因为民间去主导，现在政府站出来了嘛，所以很多问题迎刃而解了。您现在就是宣示说，在从今天以后开始，如果即便没有订定相关的法令，但是依照我们现在的一个专案的一个处理方式，一定会就未来香港的这些居民如果要到台湾来，我们会给予一定非常妥适的一个相关的规范依据，会有这样子的一个规范依据，是不是？我刚刚已经讲了，就是说。这个小组里面，第一个政府主导，就政府站出来了嘛。所以你要定行政命令吗？我想他不需要定行政命令啦。对，相关的一个作业程序都会出来啦。是，只是一个作业程序而已，没有到达法律的位阶。不，这个问题就可以解决了啊！因为过去民团是因为他们主要是他们在政府从旁协助嘛，所以那个很多程序上会比较慢。如果是现在政府站出来，很多程序只是一个作业要点的话，本席认为说这个可能政府在运用上会有很多的一个弹性，而且我想我们立法院可能就监督不到了，所以我个人是认为说你应该去制定一个更好的一步，看是这个相关的一个规则。行政法规，然后我们立法院来审议。我们在这样子可能会对整个施行细则里面会比较明确一点啦、啊，会加一点，把比较是哪一部施行细则？就港澳条例的那个施行细则啊，你会修嘛？是不是？要修增加一些比较明确的。是啊，所以我一说看你是要修港澳条例的施行细则啊，我们有准备增加一些，所以不只是专案的一个宣誓而已嘛，来处理的这个机制啊。好，谢谢哈，好。那另外这个，我想这个对于港澳条例第六十条的一个适用问题也想跟这个主委来就教一下哈。那我想港澳条例是过去蔡总统当时是小组的召集人那么所以蔡总统显然对情况发生变化这个港澳条例的施行有危害台湾安全之余，有一定的定见
那我要请问主委哈，我下面说的几种情形哈，是不是符合蔡总统所认为的启动条件哈？第一个逃犯条例的订定的就是逃犯条例的修订算不算啊？第二个，我们香港啊，目前他们的立法局要订这个在九日公布要订定国歌啊条例草案，好像这几天也要通过哦。那么这个香港制定国歌法算不算？第三个，人大会议就通过这个港版的国安法算不算？哦，所以想请就叫那个主委，这几种情形啊，是不是跟我们这个启动港案条例第六十条的条件有相符？我想比较接近是国安法了，因为这不是香港人民制定的国安法，是北京当局制定强加于香港人民的国安法，是贯彻北京意志的。我再次强调，我们也有国安法，但是我们国安法是人民选出来的立法委员制定的，它是反映民意，需要维持国家安全。这个香港基本法23条也是授权香港立法会去制定，可是今天香港立法会没有制定，北京不耐，自己去制定一部国安法，强加于香港人民身份上，这造成很大的反弹。所以这个时候，港府要执行这一部国安法，是执行香港人民的意志，还是想执行北京的意志？那北京的意志，北京在国安理由上，他就是要消灭台湾，要消灭中华民国。所以我们当然去思考《港澳条例》60条要不要做某一些条文要停止适用，这是基于国安理由。啊，这是基于国安的。至于什么台湾条例啦、国歌法，这个比较遥远啦。所以我们还是针对国，所以才这一次我们就是针对说港版的国安法这部分，蔡总统表示说，可能我们有60条这个的一个启动一部分，是不是？就是未来如果说真的台版国安法这个启动之后，因为蔡总统本来是在脸书表示啊，可能我们就是会这个停止哈，我们这个。60条的一个适用，那昨天脸书又讲说，哦，我们不会这样子做，好、哦，又认错了啦，蔡总统又认错了啦，哦，所以到底现在政府的政策是怎么样啊？不，政府政策也是要停止吗？现在如果港版国安法订立之后，我们港澳条例要停止吗？那是外面的解读嘛，我刚刚已经讲过了，那是外面的解读吧。是，他提到的是说这个。很清楚，如果危害国家安全的话，它是一部分或全部，那必须去思考、去评估嘛。你不能没有这样的一个怎么样一个超前的部署啊。但是没有必然，它没有一个必然说这个港澳条例。好，谢谢那个诸位好了，大概也了解你的意思。但是我们还是希望说，陆委会就整个专案哈，那尽速订立啊，让我们香港人确实。哦、有获得我们台湾政府感觉到有这个对他们重视以及照顾、哦、这样子的一个感觉。好，谢谢，谢谢委员，谢谢林委员，谢谢主委。啊，接着我们请张启禄张委员。好，谢谢主席哈。那我们请主委跟主委署长，好，谢谢。邱署长，谢谢。委员好，哎，主委好。好，那我想首先还是谢谢一下我们召集委员哈。那个，因为我想今天其实很多的题目可能是根据我们民众党当时率先提出来的这个修这个18条的这边开始了哈。那我想其实早上因为大概主委的报告跟全程我大概跟委员的执行我都有听了哈。当然很多的问题大概部分的委员已经都问了哈，我也不浪费时间了哈。其实我先讲一个大的概念，就是说，当然我们民众党并没有说是一定是说坚持。如果说今天哈，政府这边提出的人道救援行动方案哈，如果它的内涵上能够更好哈，那当然这个是可以考虑的哈。就是说，我们当然一个是概念是修法嘛，好，一个概念就是说这个按照更好的方案，我想我们大家的想法都一样，就是怎么实质的去撑香港、挺香港。好，我想这是一个共识了哈。那当然也谢谢召集委员能够举行这个这一次的这个专案报告跟备询哈。我想是这样子哈，这边一个问题，先一个谈的就是说哈，先还是说一下，就是说这是一个事实哈，就是说我们现在非常多的这个港人过来哈，那尤其最近这
增加了非常多。好，我想刚才像那个王美惠委员在质询时候也谈到，其实他答案也是蛮明确的，因为最近这个香港实在是太不好了，有太多人这样过来了，所以到底是发生什么事情？大家从这个反送中是一路过来，因为我们台湾就是一个自由民主的国家，我相信对港澳是绝对有很大的吸引力，他们而且跟我们又有很多文化经贸上的这个一致性，所以当然他们会过来，我想这不用说了。那但是现在就是这样子，再往下，当然，我们为什么会说提这个十八条的这些修正？我想其实答案是这样，就是说主委这边应该您刚刚也解释了很多了，我想也不用我说太多。当然没有错，十八条现在是给行政单位是一个比较方便，因为他是说但是我们目前在实际的案例里面，就是说如果用这个十八条他们进来到底依据是什么东西？我因为主委已经有一些答案，我往下直接看一个例子好了。就是以这个林先生这个为例，这个人我想大家也很清楚，这个林先生这个要算是不算是政治迫害，大概也很难说有什么叫政治迫害了，因为这是一个事实，就是说林先生这边这个事情，但是他到底是怎么样进来的，目前 我想主委或者是署长你他们现在目前他到底是依据什么？是他，署长好，还是？报告委员，就林荣基先生，他是依照这个来台创业投资的方式过来，因为他也不是十八条，对不对？但是主要是尊重他个人，他个人是希望从这个方式来进来。因为其实昨天我想很多的民团呐、等等呢也说了，当然他们也说了，这是自由时报自己就是说，当然有两百多人是来台寻求庇护，但刚才其实这个署长或主委也不太提供这个答案了，不过也没关系，我们想保密也没问题了哈，就是说。大概现在坊间就是说大概有两百多人寻求的是这种政治庇护，那但是大概就是二十个人左右是大概是按照这个方式进来的。那是那个协助的单位说他们手头上的二十几个人还有很多其他管道呢，那有大概因为刚才已经有一堆人争论，我也不想说这比二十人多嘛。好，那但是现在就是我们只能这样讲，就是说未来可能一定会比这更多了，就是说这个专案也是在帮陆委会在想，就是说以后可能要是真的很多，其实刚才很多争论，老应该这样讲，很多的争论就是说到底要那么多人，那其实刚才邱署长也在谈到一个，刚刚王美惠委员问的最好玩，他说要是有人丢的是那个，但是署长又说这个不行，这样，所以以后这个专案化确实是我是觉得说其实在实务上，其实我还是在帮大家在想在实务上。我跟委员报告是就是说其实这个方案是总体对香港人要来的的一个行动的方案你抗争者是可能一部分可是有些他不是，他根本没有抗争。对，所以他没有抗争，他觉得那个地方这个香港的高度自治已经降低很多了，没错，所以他想过来，他可能是金融的人才，是这我们他是方面什么高手，这些东西他想过来都是在这个方案的协助里面、对，其实法制化，我们并不是，其实专案我们当然是期待，就是说这未来这一个礼拜，如果说能提得出来，我们就再来看一看嘛。其实我们这也是个理性的讨论，就是到底是修法好还是说专案好都没有关系。其实我还是用一个，比如说就是民进党副秘书长林非凡他自己讲，他其实是自己谈了，当然我们谴责是这次没有错，他的呼吁我觉得非常棒。再来就是说，但是他也谈了要制度性的层级，甚至要真的要严厉一个像美国的这种香港人权民主法案这种，我觉得他这个呼吁是很好的其实这认真我们也可以思考这个方向。好，就直接往下因为这个我们要真的要做到这个撑香港其实就再往下好了，没关系，我们时间快没有它。就是说当然这个十八条是一个制度性的一个解，是一个制度性的解。那今天如果说全部走向这个比较专案型的其实未来当然我们一个礼拜后我们来看看嘛，就是说我们希望委员会这边提出一个更 comprehensive 的完整的不过但是这也就是我们一刚一直谈的，其实真的
这些东西，就是用专案当一个制度，或者是我们法比较明确一点，给予所谓的庇护，其实这个是可以真的讲清楚的。我觉得是也可以并计。我觉得说也不一定说府方哈要把立场先把它掐住说，说啊十八条就绝对是没有空间的。我觉得说真的是你们可以思考一下往下好了哈，因为哈，其实。你用行政的方式，其实未来可见了哈，就是说在可见的预期，就是说这个陆委会这边一定有大量的案子进来，而且这些案子呢又会很模模糊糊的，好，有的时候他可能也穿杂了，或者是说，就像刚才王委员问署长的说，要是有丢这个，我不瞒说，其实也有香港的一些民运人士跟我办公室接触，他们也是。他直接就问得很具体，他也不敢露名了，他就说要我在那边有暴力的这个刑事记录，那我能不能以后有机会进来，这个他们也确实真的在关切，因为他们很怕。所以刚才署长你一回答说不可以，我跟你讲，明天可能这个香港地区很多的这个争取民主的这个人，他们会很担心。所以我们还是同样，就是法治化是可以谈的才对。好，再往下好了。那当然哈，其实另外当然是也是关切，就是这个停止了这件事哈，停止这件事当然哈，主委其实刚刚讲得很清楚哈，这它是跟两岸人民条例是不一样，因为港澳条例里面涉及的还包括了文教的交流、交通运输、经贸交流、出入境管理，其实它更多，其实它同真的是一个是把香港、澳门当一个第三地的这个概念哈，所以其实这种条例里面，就是说，当然它影响的就是说它还有很多的经贸成分，好，还有其他的一些互动的那些成分。好，再往下，其实我们要呼吁的一件事哈，往下哈，好，就是说要做这些事情哈，当然一来也要被我们立法院这边追认，第二就是说要做这件事情它的冲击影响，就是这些冲击影响。因为哈，它停的不是只是为了一个政治，它同时也有涉及整个大经贸的问题，好，交流的问题，所以这些也是一个困境。就是说，我们做的这件事，我不是说不行哦，因为真的我同意刚才主委讲，这 autonomy 要是一降低了，我们是不是还要用这样子？好，那当然是，就是说这个善后的问题，好，就是说也是必须这样。其实甚至我们也不是说排斥去另外令，好，就是说如果这个真的这个香港的这个国安法这样子变成这个问题的话，我们甚至其实这个条例整个不要也没关系，但是我们要有跟搭配上的，比如说什么香港人权民主法案，就像林非凡讲这 OK 的，好，我们觉得是可以往这个走，所以这些大的配套都要出来哈。我觉得这今天是要我们希望是说找一个建设性的讨论，不一定是说我们一步就踩到说哪一个是一样哈。虽然 even 是民众党最早提出这个修法版本，但是我觉得我们是可以开放。来谈这件事的哈，好，那往下一下好了。其实啊，就是因为美国他们也是这样的看法嘛，好，那我们认为我们是要表彰我们的态度的哈。来往下好了，直接往下哈。那就是说整个我们可以这样讲哈，就因为这林非凡自己就讲出这些事制度性哈，然后呢也要确保这些专案的这个公平等等这些没问题，我们都。肯认，而且我们也认为是好的方向，但是这些东西就是说我们也要让哈，我想民进党是执政党，而且政府在这边，其实我们其实并不是说以在野的角度就只是在批评，没有这样，我们也希望就是政府把这件事做好，因为现在香港澳门这些太多他们的人民是最有高度期待的，今天我们给他的太模糊或者是不够制度性，其实他们是非常担心的哈。我觉得我们是要往建设性方向走哈。最后哈，我们就是一个呼吁啊，就是说做这些事情是可以有个更大的讨论呐，好，有更大的讨论。所以这次为什么我们特别是先谢谢赵伟，就是说把这件事情先把它提出来哈。当然我们也期待哈，既然这个府方说要把这个人道救援行动方案要提出来哈，那我们就期待这个方案的出现。好，那我们跟我们的法案一并来讨论。好，谢谢委员，谢谢我们张委员，谢谢主委，谢谢署长。好，我们现在休息5分钟，5分钟后啊，继续，谢谢。
好，我们继续开会哦。好，接着我们请管碧玲、管兆伟啊。好，谢谢主席。我们请主委哈，陈主委。委员好。好，主委。我想几个比较具体的部分，我们先讨论了。好，就是现在总统指示好协调成立的小组嘛，好，我们陆委会来协调各部会。那人道救援行动方案就要开始去研拟，好。对。那这其中就是说政府主导，那民间协力。那民间的协力的部分，因为这两天听下来，主委使用的都是怎么样的民间组织？我想今天我正式宣布这个。香港哈人道援助跟关怀的行动的这个小组啊，有四个原则。这个我知道，这个政府主导。第二呢，民间协力跨部委协商。第三个，政府所设立的法人机构来执行，是，然后他们来统合这个民间团体来共识协力。本席要问的是你的这个来，对，政府所设立成立的设置成立的民间的机构嘛，好，那当然大家一想就是海基会，不是，所以好不是好不是没关系，那海基会有没有可能会进来？那是不一样，海基会是处理大陆。哦，好，那台港经济合作促进会，对，就是、这个、这样的。这个会进来是不是？就是这个。好，那我重视的是后面这个。现在在协助照顾的这些人权团体、宗教团体会退场吗？不要退场哦。公司协力。好，那就对了。好，本席要确认的是，他们不会退场，是不是？好，到时候我们就是有更强的力道，可以更深、更广，而且有更明确的这个政府的预算所支持之下的一个撑香港的计划。对，这吴宁说是更进步的，因为过去政府的角色是在第二线，甚至于不见。好，我们不会出面，但是未来政府是在第一线的主导。好，那更多的民间的力量会进来，而且有明确的政府的预算会协助。好，这是第一点。第二点，为什么现在是三分多？等一下，停一下，停一下。我们不是八加二吗？今天人比较多。哦，六加二。我这么重要变六加二？好，好，多发表一下。好。那么总统今天所示就是说有关于我想应该是两个原因总统需要这样宣示。第一个是我们跟全世界其他自由民主国家站在同一战线给中国施压，所以我们有必要在这个时候和全世界其他自由国家民主国家一样的，我们总统有必要这样宣示。第二个是总统这样宣示是必须在未来一国两制变成可能的一国一制的时候，我们要处理属于我们台湾的主体性跟国安相关所必须防卫的那个领域，而不是处理人民交流方面我们保障这个香港或者是挺撑香港的那个部分，对不对？好，应该是这两个面向。好，那当我们在处理今天诸位所说的很可能在一国一制的时候，我们把香港视为第三地的这个地位可能会改变，好，那怎么办？港澳条例57条要不要修？三通直接三通前，我们应该要把他们视为第三地，这个就面临一个问题了。我相信像这个要整体来评估，就是他的整体评估，这是一个问题。港府去落实北京版的国安法，对我们的国家安全造成到什么样的一个威胁，就要去看。那落实这两个字很重要，就是说现在国安法修法通过是一个阶段，但是未来它的执行面是如何落实，落实到多深多广是另一个面向。对，而我们的态度是必须行稳致远，我们不是在第一时间就大张旗鼓，对不对？对，我们是要看它落实的每一个阶段去因应，对不对？对。好，我希望你们未来也是这样做。好，这个很重要。好，我们不是第一时间我们就大张旗鼓的，然后去这个挑动。好，因为现在全
求所有自由民主国家可能的制裁会不会让北京政府在未来的执行面有所顾忌，我们都还要且战且走。好，所以我想第一阶段总统采这样的立场我们要予以肯定，这是一定的必定的。那么第二阶段我们的救援方案以及所有各种法制面的处理，譬如说我住香港的机构要不要改啊，这也是一个问题啊，对不对？好，那这些问题到底要不要做，什么时候做，是被动的因应，是不是这样？好，要看中国在今天或明天之后他们的落实层面。好，这个部分我们也确定。好，那么第三点，现在问题我觉得也需要厘清。好，就是未来当我们人道救援行动方案也出来的时候，它所针对的是第十八条相关的香港移民，对不对？还是说，对，我们要把香港来台的移民有没有要分类成为一般移民跟第十八条的庇护性移民？是一般移民跟庇护性移民要适用不同的方案，还是未来一般性移民就全部用未来的人道救援方案？这不一样哦，不一样了，当然不一样，对，所以有区分，好不好？好，那第十八条很简单，是政治因素而致安全及自由有紧急危害嘛，对不对？好，所以是因为这个样子，所以它是属于庇护性移民，而不是所有一般性移民全部都当作人道行动救援的对象，对不对？一般性移民有一般性移民，对，我们仍然照一般性移民的这个交流程序哦，这个是不会改变的。好，但是即使是一般性移民的交流程序，也有可能在维护国安必要的领域之中会有所修改，是不是这样？好，但是要确定的是，人道救援行动方案所针对的是庇护性的移民，好不好？我基本方向是这样子，但是有些那个界限有时候还是有一些模糊的空间了。对，但是原则是这个，对不对？原则是、这个、就是原来你投资移民还是投资移民嘛？是因为对，没有错。你看我们整个的架构，我们整个的架构是这么的多。好，那有一些是有可能变动的，譬如说未来假设真的是一国一制的时候，那么他们在台投资要准用外国人投资还是要视为中资，哦，这也是我们必须头痛的问题，对不对？确实是有一些问题我们会必须要去面对，但是即使这个修或不修，我们今天所谈的人道救援行动方案主要还是针对第十八条来的港澳移民哦。好，好，那么接下来就是最后一点我要问的是，我们的最大容量、最大的容受的量能是什么？我希望你们在这个小组里面也一定要做超前部署的规划，因为这是一个非常复杂的问题。是的。譬如我们的居留安置跟照顾这六个字，你想想看，居留跟安置要媒合为一体哈，就不是那么容易哦。我能够安排他居住的所在，是否就能够在那个可能的生活圈范围内找到可以让他就业的适当的媒合成功，我们都不见得，每一个个案每一个个人都不见得是这么容易做得好的事情。所以我们也不能够好，我们也不能够在过度浪漫好的一种想象当中来大而化之的处理这个可能需要的细腻的规划。好，所以这个是本席今天在这里所需要提出的四点，好，让主委在这里也厘清，好不好？好，在我们的最大容受的量能，好，那你一般的移民跟庇护性的移民是有所区分的，然后我们也有最大的容受能量的问题必须考量，在这相关的平衡之中，我们去发展出一个更广更深更有力量的撑香港的方案。好，我想我们是这样稳健的在走，所以本席说行稳致远是这个意思。是的。那当然我要肯定你们的是，这一次其实陆委会我们从你们的季报，我知道你们很早都掌握了可能会有国安法
好，港版国安法的情资。好，你看看哈，我们港版国安法在陆委会的港澳季报从166期，好，从这个摘要来看，还有好多或好几个地方，来我们看下一页哈，这个也是陆港澳的分析里面，其实你们都有掌握到。好，有掌握到在19届四中全会的时候，你们的陆港澳关系的这个季报里面，相关的内容其实都有掌握到，就是说北京当局不再等立法局了，不再等立法会的不作为了，他们不演了，好，他们直接的就想要去推动像澳门一样订立国安法一样，要有一个港版的国安法了哈。那所以陆委会在相关的资讯里面透露出来，你们掌握情资是掌握得很好的，好，所以我们就希望说你们做更完美的准备，好不好？好好，谢谢，谢谢委员，谢谢，谢谢我们管委员哈。谢谢我们主委。等一下，我们中午发言到这个侯孟凯委员的时候，我们中午要休息，下午2点半继续嘛？啊，好。那这个接着我们请郭国文郭委员，谢谢。主席有请我们陈主委跟邱署长。陈主委、邱署长。委员好。主委好。主委，其实上午的时候我曾经透过电视来聆听您的说明啊，就是总统昨天的一个宣示哈，要让香港人来台能够居留生活跟工作，然后你是期待说让香港人民呢，其实在这一波之后呢，能够享受到台湾的自由民主与法治，所以我听到的说法其实是比较一个开放性的一个相对的说法。可是我刚刚您听啊，您在答询这一个管委员的时候，你说到的是集中在这个所谓的那个庇护移民，而不是所谓的一般移民。那我现在担心的是，你如果 focus 在18条，因为政治因素而只是庇护移民的话，对一般人想要享有台湾自由、这个民主跟法治的可能性相对而限缩。你能不能再重新说明一下？难道只有庇护性的移民而已吗？我想既有的移民管道它是存在的啦。好，因为这个政策的小组的政策目标是这个居留、还有安置、还有照顾。假如他是在香港，他是金融高手，那他想到台湾来，我相信台湾很多的银行抢着要他嘛。好，那这时候就不需要政府来安置他。我听懂你的意思，但是我要补充说明一点，你稍事休息，我问一下邱署长哈。邱长，在你报告当中呢，在去年是5858人，就人数上来规模，我依照你早上的答询排序是1就学、2医亲、3投资、4就业，就这四个顺序来说没有错吧？是的，没有错的话，那就学多少人，移情多少人，投资多少人，就业多少人？好，署长，这样浪费我非常多的时间哈。我跟你说哈，就我理解哈，就业应该是最少的一个部分哈。那你这一个在既有的这个移民条款第16条当中的16项当中，大概是这4项居多。但如果说倘若想要落实蔡总统的一个政策方向来说，你们日后的这一个方式架构在哪里？架构在16条当中的所谓的就业、工作、移民的部分呢？它限缩到非常专精的人员才有可能过来。但我必须说，想要来到台湾的香港人，他并不是每一个都是积极分子，但是他有价值认同者。这些价值认同者，他可能是透过投资的方式，他也有可能透过工作的方式。可是现在投资的门槛现在是以600万，他没有一期的资格，他可能有就学资格，可是他只有工作上的身份的需求，想要过来的话，那可能就要到13条的部分来做调整。而13条的部分呢，接我们是要用准用救扶法的第5章跟第7章有关于外国人聘用管理及处罚之规定。好，那个署长，这个外国人的部分啊，很显然啊，跟早上陈主委对外所说的所谓的第三地的概念，在宪法的架构上，香港主委请，香港是外国人吗？不是，政治上第三地。对，政治上第三地在宪法的架构上面，它某个程度啊，还属于我国之领土。所以说，为什么港澳的部分用居民，用大陆两岸的部分用人民，这是区隔嘛？也就是他们权利、义务、关系、条件、门槛都有所不同嘛？是。所以因此，他来到台湾的情况底下，他投资一年
OK， 他就变中华民国国民。他一亲一年 OK 就可以，就学的部分回去再工作两年，工作证拿到以后，他就可以成为中华民国国民。可偏偏就业的部分啊，门槛非常的高，也非常的严格。倘若如果要落实蔡总统政策，如果我想请教你，十三条的部分是不是要稍微做个调整？十六条的部分是不是要做个联动？我想这就业的事情，你也要看到国内的就业市场，那你要一个平衡、啊。我跟你讲，国内就业市场我稍有了解，劳动力持续匮乏下滑当中，我们急需人力也急需人才啊，应该趁着这一波，不是考量在十八条，十八条真正要考量的地方是在哪里？我认为是应该分流管理，在入境的时候，我们有透过用线上管理或用书面管理，那在于所谓的他出生地的部分，也说所谓土港条款、土生土长在香港的条款。我们要防止什么？我们要防止所谓的假港真中的条款。这个部分我是同意管委员的说法，也就是你要防避如何假港真中的这个渗透的这个可能性，这是第一个。我建议主委你要稍微去思考。这个我们会去修那个施行细则了。对，施行细则部分，第二个的部分是什么？第二个是承载量的问题。台湾目前的承载量的部分，哪些是不足，哪些过多，哪些 loading 太重的部分，这我要拜托主委好好慎重思考。所以我在这边讲的是说呢，不要局限在十八条而已，让其他没有有积极条件的人有机会来享有我们自由民主法治的台湾的这个社会的空气。除此之外，当然我们要考虑到我们的承载量。所以，诸位，我的建议，施行细则不是说修新施行细则而已，连同十六条过度于专精的这门槛的工作门槛没有办法工作移民的部分，我请你慎重思考，好好考虑一下，是不是来做一个调整。第二个部分，在十三条的部分，联动到劳动部的部分，就业服务法第五章第七章的部分，他用外国人来看待香港人，显然与你刚刚所谓的第三地是不符的嘛。也麻烦主委能够做一个重新的政策思考，不是拘泥在施行细则或专案的部分。谢谢。好，谢谢，谢谢委员。好，谢谢我们郭委员呢，谢谢主委。接着我们请洪生和洪委员。哎，请陈主委。陈主委啊。委员好。陈主委，今天大家当然都在讨论今天这个北京可能会通过这个港版的国安法哦。是。那昨天蔡总统其实也因这件事情，其实有发表了一个跟台湾跟香港会站在一起的这样子声明的一个谈话吼。对。但我觉得非常遗憾的事情是，我们其实看到这国民党党主席江启臣哦，那之前还在说这个执政党选完撑香港哦，选这个，也就是说指控切割香港这样的言论哦。那我想，其实对于很多关心香港的朋友都很清楚哦。嗯。从去年到现在这段时间以来，有非常非常多的民间团体，包括义务律师，那也包括陆委会提供的一些人道救援，所以一开始我觉得是不充足的，但后来有慢慢慢慢的越来越好。嗯、那昨天蔡总统其实也提到，台湾顾香港人的决心哦、嗯、是不变的。那最新的消息也是，行政院将组成人道救援的专案来提供协助。我想在这样子陆陆续续的作为之下，陈主委，你觉得？江启臣主席说，我们选后切割香港，你对这个说法同意吗？总统已经回答他，那是错误的，这是错误的嘛，对不对？我自己必须说，这种见缝插针的说法，其实我认为甚至是一种造谣哦。如果要讲到切割香港的先驱，谁是切割香港的先驱？这个大家一定记得，在去年反送中一开始的时候，是哪一位市长一开始先说，在面对香港情势说不清楚、不晓得？那现在还是国民党举党力挺、举党力保的韩国瑜市长，他才是真正切割香港的先驱。我想这大家不会忘记哦。那我其实也想提醒那个陈玉珍委员也是主席哦，刚刚其实讲到说这个扫射完毕啊，刚刚我听到这扫射完毕，说实话，我认为这样的说法真的是蛮多不当的啊。你既然问我，我就说哈，这个我的意思说要请他尽快赶快把这个
人道救援的方法提出来，是，但是你的说法不要等到血流成河啊，是，时间是来不及，时间不等人啊。为什么造成血流成河？是也是因为，就是因为你的北京中央造成嘛，对不对？他不是我的北京中央，我从来没有这样讲。是不是这样子嘛？好，洪委员，你跟我澄清清楚。我在三立电视台讲的是中华民国跟中华人民共和国从1949年两岸分治成两个国家，你不要在这里公开的，那他不要公开这样乱指责造谣。我说今天国会质询不要造谣啊！今天扫射完毕，请你看清楚了。要说不要扫射完毕的话，也是请中国共产党北京不要做这件事情，这是最重要的事情。没错、啊。好，接下来我要说的是港澳条例60条的部分。这几天总统把总统脸书把港澳条例60条拿出来写。那昨天晚上我们看到美国国务卿蓬佩奥也讲了说，这个因为香港目前的这个状况，很有可能不再处于一种比较自治的这个状态，所以接下来可能会取消这个香港的特殊待遇的地位。这两件事情之间，我想问陈主委有什么相同的出发点，还是有什么相异的出发点？我想这个最重要核心概念就是当初中英联合声明，对吧？那么答应，就是北京政权转移后，北京答应香港高度自治，核心意义是高度自治。今天北京把他的国安法强迫在香港政府要他去执行，显然对他的高度自治的含金量下降很多。是，这个时候全世界都开始高度关注这件事情，所以美国的这些事情我们也密切注意，是会变成我们将来去六十条这就是一个参考，会叫做一个参考。是，好，所以但我也希望接下来，因为在讲这个时候，其实造成很多香港的朋友其实会有些紧张跟不安。接下来要再提到像这样的想法的时候，我自己也希望，不管是陆委会，不管是整个政府其他的部门，应该要更周详的说明，来化解大家可能会有潜在的这样子的不安。那最后我想要提几个期望啦齁。当然过去一段时间我们知道这个香港来台因为政治因素来台的这些原因，其实有很多民间团体在帮忙协助。但是我自己希望接下来政府的角色应该要更扛起来，更主导，不管刚才在说到的，不管是在预算上面，不管是在安置这个居留的安置、就学的安置、就业的安置，甚至有很多朋友在说到这个社工的资源或者是心理辅导的资源，我希望陈主委都可以给予一些明确的承诺，接下来会在比较明确的机制、完备的资源下面来给予这些香港朋友更大的帮助，可以吗？是，那个因为陆委会负责跨部委的协调，在这个跨部会里面，我们会把卫福部拉进来。谢谢陈主委，请停止回答，时间到了。这个谢谢我们风度、啊、我们希望那个国会议员、哦、在国会质询的时候不要造谣。身为不分区的国会议员，竟然可以公开说出谣言。本席在三立新闻台说的是1949年以后，两岸分治成中华民国跟中华人民共和国两个国家，所以两岸分治，所以有两个中央，请你听清楚。我也请陈主委针对本席刚刚已经有一直提到港澳那个条例的施行细则里面，把香港跟澳门当作是中华民国领土的这一部分，请你回去，如果这不符合事实，提出修法修正。好，不分区立委虽然不用选票，但是也不能造谣。好，谢谢，我们请范云范委员。好，主席好、哦、澄清一下哦，因为我想节省大家的时间，那个不分区立委也是有选票的哈、哦、这不是没有选票，政党票。那个刚主席说那个洪生汉委员造谣，其实我刚在我办公室听了，我觉得主席也疑似造谣，因为刚陆委会主委一直说没有这个所谓的切割，可是你一定要把切割这个字眼塞在他嘴里。这是因为今天咨询的对象不是我，我一直强调说我们要撑香港。你刚刚我也没有说切割，我说如果说错，媒体都说错，全国人民都认为蔡政府切割。对，我认为大家都认为是这样子。会主委不断撑，就不让他讲话。你要请谁咨询？你今天不是，我不是被询对象。对，那你刚刚已经用很多时间。好，开始哪一位要？要请那个陆委会主委哈，陈主委。哎，请主委。好。好，那个陈主委早安哦，今天一早辛苦了。
哈。那我想蔡总统希望您继续担任陆委会主委，是对您有很大的信任哦。那今天刚刚已经非常多位已经问到，就是今天哦，北京会通过强加这个国安法在香港身上，那我们都非常的沉重哦。那我想就是蔡总统有承诺，就是不管是选举期间或者是这几天，都是跟香港人民站在一起哦。那刚刚大家也已经提到，就是昨天哦，蔡总统也说，这陆委会会负责盘整资源。那对于所谓的香港人道援助的行动专案会跨部会协调，那会在最短时间内提出完整明确的规划。那我很高兴刚刚陈主委有讲到一个礼拜之内只要行政院核定，您就会跟大家讲细节哦。所以今天想针对细节的部分，希望让全国民众都可以听清楚，才不会有人哦继续造谣。就是在当然我想我们全民，不管是我们或者香港人民，都是希望确保台湾国家安全的前提下，那安置就学、就业、就医，那很高兴您刚讲到卫福部的角色也会进来，因为就就医的部分，我想香港人民就是说，如果有参与到抗争运动的话，可能也会有心理方面的諮商议题需要协助哦。那这部分很高兴，就是陈主委主动提到。那我今天比较想希望，陈主委可以很明确的是，第一个，我们知道这一次行政院是提高层级嘛，他拉高层级是行政院的专案小组，那规划部分是陆委会哦，所以第一点就是说跨部会专案整合，今天您讲得很清楚。那第二个受理方式要制度化、明确化，那也很高兴您刚刚在跟管碧林委员讲到的那个窗口，如果没听错的话，就是政府设立的法人机构，因为之前几乎是 NGO 在担任中间，然后寻找陆委会或者是内政部的这个窗口，那浪费很多时间，那我们希望这个 SOP 可以更清楚，然后缩短这个时间，因为过去民建团体认为这中间拖到半年，其实造成很大的负担了，不管是就当事人或者都是 NGO 在承担。那第三个就是这个援助措施要更充分、更完善哦。我想刚刚那个郭国文委员也有提到的，就是说良民证不应该是要件。那是不是用公民团体、香港公民团体或者人权律师认证的方式？我想您在公布细节的时候可以讲得更清楚哦。那最后一点，我觉得很重要是受理的量能要编足预算合理扩大。可是这边要澄清，因为我主委可能因为国家安全或者保护这些人哦，不能讲出数字，我们可以了解哈。可是有人又会把这个政治庇护的数字想象到太大。所以认为我们要受理量能扩大会影响，所以我想这个部分有必要厘清，因为据我所知的了解，其实目前的数量并没有很大哦，虽然比民间团体宣布的多，可是这个量能一定要扩大，然后有明确的预算，那民众才能感觉，就是说当然前提是国安配套，那这个是我们蔡政府责无旁贷，因为国家安全是总统职责，但是这个部分台湾一定要做到，因为撑香港就是撑台湾哦。那所以我想请那个主委能不能回应一下，因为民众有一个忧虑，或者香港人民或者台湾人民，就是说，总统有谈到就是港澳条例60条的那个一部或全部的停止适用。我个人非常支持蔡总统在这个时间点上就讲这样的话，因为这是我们的基本立场。那可是有一点就是说，蔡总统还没有讲清楚的部分，不知道主委能不能补充？因为蔡总统讲到说，也可能会另定法律。哦，那当然一部分可能会回归两岸人民关系条例，那我觉得那个另定法律应该就要是台湾版的香港人权与民主法。那在美国版的部分有三个部分，我们当然没有制裁力，可是有两个东西台湾可以做，就是定期检视香港的人权跟民主，另外就是把原来港澳条例18条的那个政治庇护把它明确的宣示哦。那我想这个部分因为就是真的是香港倒下，下一个就是台湾的，希望主委这边也可以回听一下好吗？我想呢，总统提的60条哈，我今天早上一再说明的是针对港府了。对，就过去两岸人民关系条例是处理人民的两岸人民的事情，但是港澳关系条例呢，它没有人民两个字，因为它不是只以处理人民，还处理港府。那港府这个法律授权在政治上，港府是第三地的统治机构，这边我们统治机关，对吧？它是所以。他因为有高度自治，所以他的作为，他作为是基于他高度自治所做的作为。今天北京弄了一个北京版的国安法，强加在港府身上，那港府本身的高度自治的含金量下降。港府在作为的时候，国安议题作为的时候，针对台湾的时候，他是执行他的意志还是北京的意志？北京的意志就是要统一台湾，要消灭中华民国，所以这个时候对我国家安全有很大的一个危害。这个时候我们必须考虑的是。
那个国那个六十条的某一部分，哈、啊，授权我们就在港澳条例某一部分某一条，啊，要不要停止使用？那我想那个超级间道主的部分，谢谢主委就可以把香港人权跟民主法让大家有这样子一个安心。好，谢谢哈，谢谢。这个陈主委说的话已经早上这边说过五遍以上了哈，他上来咨询的时候可以先观察一下。谢谢哈。来，接着我们请。明华林委员，委员你要这个吗？哎，不用，不用。等一下，稍等一下。好，谢谢。哎，是要用哪一个？用这个。好，主席，我们请那个陈主委，主委啊。主委好，委员好。刚才您一直在讲港澳关系条例的部分啊，因为的确总统在前几天的脸书上有说，如果通过的话，就会废止或部分条文就禁止适用嘛，没错吧？就讲到六十，所以因为六十条写得很清楚嘛，而且呢，我必须说，因为是总统的脸书，而且大家知道。中共的两会不可能不通过，以他的政治的状况不可能不通过，所以你觉得那是一个下马威，还是真的你们会对港澳关系条例的整体或是部分去做停止适用？因为你刚才主委你刚提的部分是对，部分也不对。港澳关系条例当然它跟两岸人民关系条例不一样，是它对的不只是人民，也对政府，但是里面有大部分的条文对的是人民，港澳关系条例很多是对人民的，所以如果你整体停用的话，当然影响到大家会觉得说你在切割的原因是因为这样嘛，因为会觉得你在这时候不是要撑香港，你惩罚到的到底是中共还是惩罚到的是香港人民呢、啊？讲没有错吧？总统只是提到，所以当然我们会觉得是切割啊。总统只是提到六十条有这个规定而已啦。有这个规定，但是我要听这句话不能随便乱讲的哦，他是总统哎，所以请问一下，现在过了之后是要整体停用，还是哪些条文要停止适用？可以告诉我们吗？我当然要看他港府落实国安法的程度嘛。所以你说要到检讨再说，要评估啊。不是你法过了，刚才因为你一直说法如果过了，就认为。在港人治港或是香港的高度自治，你就认为打折了嘛？含金量下降。你对啊，含金量下降，那含金量下降，那你这个说法就呼应到总统的说法啦。所以我就想请问说，是不是这个法一旦过了之后，我们蔡英文政府就已经有考量要对港澳关系条例的部分条文先停用，有没有？要不要说清楚？不要这样 jump to conclusion。对，你要说清楚啊！不要，这不能是 jump to conclusion。我们必须去评估他去落实国安法到什么程度，对我的国家安全造成什么危害、啊？那我当然是评估、啊。那我请问一下，那你觉得你的下马威或我们的制裁手段是什么？不是、啊，就是我们跟港府的地位。来，我们来看啊，美国啊，现在他可能可以有七大绝嘛，可是他刚刚讲美洲贸易协议不那么重要，但陆委会面对大陆是说，我们因政治因素不希望终止 ECFA， 所以请问一下，如果真的今天通过这个，我们的态度到底是什么？委员，我们有什么法宝？不是啦，委员，来代表我们的愤怒。不是啦，我要谈的是。总统提醒是六十条，就是这港府不能的高度自治下降。我一个最简单的例子嘛，我们在香港是不是有设有办事处？是啊，有啊。那在这里面，我先讲，对，所以不，但是我要问的是说，你要把条文讲清楚啊，你要把条文讲清楚啊。不，我要评估它到什么程度嘛。因为一旦这样讲，就当然会让外界觉得切割香港嘛，因为大部分的条文是针对香港人民的，那是错误的解读嘛。所以啊，我必须说啊，以这个来讲，再加上废港澳关系条例或是部分，真的能够威胁到对岸吗？我希望是真的想清楚要用什么方法，要光看到。你敢要 ECFA 来
来当法宝吗？也不敢啊。所以我们的法宝是什么？那个法扯太远了。那个、所以那我们的法宝是什么？要先想一想。我必须去思考。再来，我要再我的我还想回到在那里的地位啊。我必须我还思考啊。当然要思考，可是总统就不应该说这样的话。什么不应该说？当然不应该说啊。六十条，哎、欸，那个影响是多大？再来，我要说的是哦，有关于十八条的部分啊，我从去年的八月。我就行文给陆委会问说，请问十八条的具体制度是什么？两次得到回应都叫做陆委会说要视个案情况。哎，请问一下，你现在为什么不跟蔡总统说十八条对陆委会来讲叫视个案状况？当初你们这样回答我的、啊，我从去年八月就要求要有制度啊，结果你们一路过来。就只有在说我有制度，我有制度，讲到半天根本就没有制度。到现在蔡总统说了话了，我这救援小组就是制度咯。蔡总统现在说了，你才要成立人道救援小组。所以为什么我们觉得第十八条该修就这样？对陆委会来说，想做就做，不想做就不做。所以当然应该要对十八条就是这样。去年八月反送中的时候，我就一直说制度是什么。那我能问一下，不要这样解读。以目前来讲，已经有《自由时报》说有二十多位已经通过审查了，请问有没有？请问有没有？不组这些，因为那个是那个团体讲的，不是要政治庇护哦。说政治庇护，说来是按照十八条的意思哦。请问这两二十多个人，那是那个解组的团体讲的数字，整体数字不止这些啦。用十八条，哎，对啊，用十八条，对啊，不止这个数字，所以说现在已经很多用十八条，也没有你想象那么多了。那请问多少吗？哎，你拢讲哎唔对，有偌济？起码偌济啊？共几啊？说一下多少？就是要不然的话，你就澄清一下。我去年就要求说你们要做，你们都不做啊。那现在听起来你们是有做是默默的做。去年国安法没有通过，现在国安法要通过。不能这样讲啦，前面跟后面我在十八条，所以到时候请主委你要支持我的修正版本啊。我到时候说你们要定期的搜集香港及澳门地区的政治、经济、人权等情势调查状况，并拟定必要且适当之援助方案，拟请行政院核定后发布之。现在小组就成立了，小组行政院若认定香港或澳门居民虚伪及素属认识，得不适用前项之规定，尽自发布援助方案。我的意思说，今天不能陆委会觉得要做才做，不做就不做。所以我觉得法制化在十八条的明确化还是有必要，以免是像现在这样。不是在那么大压力之下，请问你们会真的有把人道救援组的这个方案提出来吗？不是、啊、委员，从去年讲到现在，不是有巨大的压力，你们会提出来吗？所以我还是听说，对冲香港，请拿出最大的诚意啊！考虑进来嘛。谢谢委员哈，谢谢我们主委哈，这个也很多人问过了，反正你们把它列为国安机密的，好，谢谢。这个接着我们请孔凤凯洪委员哈。好，主席，谢谢，麻烦请陈明通主委。陈主委，啊，委员好，主委好，是哦，今天你套在弄冰冰冰冰哦，没啦。主委，我想在国会殿堂，我们就事论事，心平气和，但是态度坚定没有问题。可是重点在于是委员的质询还是要实问实答，这点你同意吗？我想。被询是行政官员的义务，实问是委员的权利。主委，我们这样子好不好？我们尊重委员的权利。是，主委，我先请教一下，我们现在驻香港的代表处的代表到底上任了没？那个代表没有，还没上任。从2018年六月发布，七月一号应该要上任，到目前已经。对啊，已经快两年了。我们一直在努力啊，但是跳探戈也不能只有一个人、啊。问题的症结点到底在哪里？他要对方已读不回，还是问题症结的他要强加政治框架在我们身上、啊、嗯，那但是我们驻港代表一直迟迟无法上任，是不是也是当外界解读，就是我们现在这个关系真的是没有办法沟通？沟通你要看什么层次啊？所以说已经快两年没有办法上任了嘛？到今年七月一号以前有没有把握可以上任？还是迟迟遥遥无期？
我们会努力啊。对啊，但我说七月一号嘛，妈熊会不会搞啊？都冷你啊，满两年欸。我知道啊。对啊，那你知道？但叫探狗也不是一个人的事情啊。是嘛？所以说就说要有诚意啊。所以说是不是还是要持续的沟通？那再来哦，昨天这边。外交部部长有语出惊人啊，讲说港版的国安法如果说通过的话，下一步会大陆下一步恐对台动武啊。我们很好奇啊，就说以我们中华民国的宪政体制的这个框架来讲的话，照理讲外交部的部会它可能是各国，大陆我们大陆是委员会这边主要是针对港澳以及中国大陆嘛。那、啊、你会不会觉得说外交部部长这边讲这个话有点捞过界的意味？不会，他是国安团队的一环啊。啊，所以你掌握忘记对台动武是是举世皆知的事情、啊。所以主委你也认同说，如果说港版的国安法通过的话，下一步中国大陆会对台动武？他讲可能是嘛？那你认不认同 嘛？你不可能排除那可能嘛？因为北京从来没有放弃对台动武，是既然没有放弃对台动武。主委，这一点当然有可能啊，这一点我们都了解嘛。中国大陆他确实也对我们虎视眈眈啊，所以说我们台湾人要自立自强，这种了解啊。嗯、但重点是讲，你现在是身为大陆事务的主委啊，那这一个不是你的业务吗？那我现在就会想请教，是说你不觉得说外交部部长这样有点捞过界？不会啊，不会，没有什么捞过界、啊。所以说你也认同国安团队的一个成员啊，所以你也认同现在台湾是非常危险的。台湾北京不放弃对台动武，台湾一直当然存在被动武的危险啊。主委，我们不用在这边绕圈圈，我想我们今天是实问实答，重点在于是说，那现在已经没有选举了，香港议题大家也民众或者说一般的网络上面也认为是说，过去可能香港议题会被现在民进党当成提款机，但是现在也已经没有选举了。主委，你不认为说各部会应该要都尊重我们大陆事务部的大陆委员会的这边的一个权责吗？所以我不建议委员把选举因事扯进来了。对，这不是我扯进来，这个是民众大家的一个感觉啊。但重点在于是你在整个执政团队里面来讲，说相对来讲是比较鸽派的部分嘛，这是外界对你的一个解读嘛。那我们现在讲请教是说，到底现在港版国安法这边通过之后，就你的认知，真的会对于台湾中国大陆会对于台湾动武的可能性增加吗？我想北京不放弃对台动武，你的认知会增加一半还是减少？我们密切观察，密切评估，增加一半还是减少？我讲我们密切观察，密切，所以还是没有办法回答。我这个密切观察，所以你刚刚又讲说跟外交部长同步调，你也认同他的讲法，可是你也不敢，可能啊，你也不敢讲，好了，这就代表是说，我想大陆。我们这个陆委会哦，真的说实在话，还是要尊重自己的权责啦。人自重，而别人才会尊重你。谢谢委员。好、哦，再来，这个礼拜啊，总统府的副秘书长李俊毅啊，他在立法院备询的时候也有讲到、哦，港版国安法如果通过的话，就是正式的一国一制啊。那换言之，我们这样子在驻香港经贸办事处，甚至跟运作或是跟香港的往来，有没有可能会因此而改变？我们也必须密切评估了，因为按照他的现在这个港版的国安法出来的细节，我们还不知道。如果细节他如果把我们那你觉得说连我们大陆陆委会这边就是都还不了解，说这个出来的细节到底为何？那请教您判断，总统府副秘书长李俊毅他讲说通过之后就是正式一国一制，他的基准点跟他的理由是什么？有没有找你们讨论过我请教过？他是做一个比喻嘛，因为他又是比喻，北京去奉行香港去奉行北京的意志的时候，他的高度自治没有的时候，那他的两制当然就不见了嘛。所以您认不认为他讲的这样子，就是说港版国安法通过的时候是正式的一国一制？不是、啊，他应该强调的是那个高度自治的含金量下降了嘛，往一致去靠拢。但他没有讲嘛，所以你不用帮他解释嘛。我只是讲他讲备询的内容，以及现在媒体的标题全部都是这样子写。你认同这样的一个讲法吗？我说明就是高度自下降就往一致靠拢了嘛。是嘛？但是重点是说，你刚刚不是也有提到说，你也要看港版国安法出来之后的细节内容，所以我想到了，它到底多靠近啊？对不对？是啊，是两公尺靠近，所以你目前为止你也还没有办法确定它到底是密切观察方向如何嘛？对啊，我密切观察。所以说，如果说以密切观察，以我们陆委会的一个角色跟立场的话，是不是
要建议总统府不应该下那么快的下降的一个判断。谢谢诸位，这没有意见。好，谢谢我们洪委员呢、啊。来，谢谢我们哈，我们最后一位吴启明吴委员哈、啊，谢谢。好，非常感谢我们的赵委啊，每一位同仁啊，请我们陆委会我们的主委。主委哈。好，诸位好，来，诸位，我要简单问几个问题啊，就针对我们昨天蔡英文我们的总统所提出的啊，针对我们香港的居留与安住与照顾啊，我们的三大目标哈、啊。那诸位，你提出了四大原则的规划，那现在有没有啊超前的部署？有没有妥善的规划？已经有完整的啊配套措施？啊、我想这个基本原则出来，相关的配套、也在继续进行，然后送行政院核定之后就开始实施。好的，因为哈，这是关于未来，尤其我们总统啊、尤其我们的香港人民大家的期待。毕竟很多现在整个香港、整个中国大陆，尤其今天下午他们的国安法有他们的人大会议。要是通过，那未来整个冲击对我们香港的居民他们的安全与自由与民主的问题，哦，台湾还是基于人道，哦，一定要有个配套措施，哦，但是本席我比较关心，就是我们跟香港这一边，现在我们的政府都对我们陆委会这边，光是一个处长都衔接了两年多，那两年多都证明说我们跟他们的互动。应该都是停摆。那未来你要怎样去协助我们香港居民，他们来台定居的问题，还有安置的问题，那应该都是也会面临很大的问题存在。没有，他来了后，我们这个小组就去处理啊。哦，那现在等于说我们在香港那边，我们台湾跟香港政府这边还是没有完全取得互动的机制。你要看什么事情啦、啊？嗯。陈通家案是有互动啊，哦，那是个体，你要看什么事情了、啊？那未来我们整个政策有没有办法跟他们做一个整个完善的配套？我想我们当然希望嘛，哈，但是跳探戈也不是只有一个人就可以跳的，嗯、要双方去看到啊，两、岸或者是港澳。啊，跟台湾的往来其实都是很重要嘛，啊，这些往来可以增进彼此的了解嘛，要去珍惜它啦，哎，好，那这是我们要现在努力的啊，不然整个政策哈、啊，我们还是要妥善的啊，去超前的部署。那再来就针对我们今天中国大陆下午的人大会议，他那个港版的国安法通过，那未来我们过境香港。会不会说有的人造成非常的不便？就我们必须密切观察，看他落实这个国安法到什么程度了。嗯，要密切观察了。对，因为本席比较关心的就是我们台湾人民的交流哈、到香港的过境会不会遇到有任何的困扰的事情发生？这是我们的陆委会这边你一定要超前去部署、超前去做规划，哦，这才给我们台湾人民的一种安全啊、哦，他们才有保障，哦，好不好？是。好，因为时间关系，我也不敢多问啊，就这样，谢谢。谢谢吴委员哈，谢谢主委哈，那个本席，谢谢。在这个香港哈，现在面临如此的处境哈，啊，我们国家，我们中华民国的这个。处境也这么艰难的情况下，我们希望我们也呼吁哈，不管执政党或在野党的这个立委哈，国会议员都应该团结哈，不要意图哈一直在分化这个国内的这个国内的这个国会的议员了哈。这个今天还有很多登记的我们委员哈还没有发言哈，那因为我们早上哈就开到这里，然后下午我们2点半会继续哈，现在休息。